长见十里无霓虹，看你消失于天地，但不会最初的相遇。相遇你，厮守却敌不过流言蜚语。站在岁月里凄凉，看世梦蹒跚。笑着人世里虚假，最美就闪燃。是非千变，红月千言，浮云在你的面前。谁斩得了命运天关？谁断得了这些理论？一生痴醉大梦千年，难忘这情深似剑。一生痴醉大梦千年，忘不了这情深似剑。假如落花惊风，雪如烟。景川师兄，上一届武风大比，药王峰可是夺得了第2名呢。药王峰今年连个真元境巅峰的弟子都没有，应该与前3无缘了吧？排名如何？要比过了才知道。下一场，浩与虎对战徐白。聂风，别以为真元境中期你就多了不起，跟我们浩家做，绝对没有好下场。下一场，颜若冰对战张峰。下一场，聂风对战阮星辰。怎么还有真元境中期的弟子？真元境中期都能上场，药王峰这是有多凋零？是啊。真元境中期就这么强？以前从来没听说过这个人啊！聂风，你给我等着！第一轮结束，8人晋级。下一轮，第1场，浩一虎对战岳思明；第2场，浩飞田对战魏雪怡；第3场，浩化元对战颜若冰；第4场，星野对战聂风。景川师兄不必沮丧，聂风和颜若冰能进入8强已是不错。你们怎么这么肯定聂风和颜若冰只到8强呢？景川师兄，你未免太有信心了吧？颜若冰暂且不提，那个聂风和星野之间，
可差着2个层次呢。第1场浩一虎胜，第2场魏雪宜胜，第3场浩化元对战颜若冰。浩化元好歹也是个真元境巅峰的武者，颜若冰这一轮也到头了。以前居然没发现，这颜若冰的美貌可真是不错呀。妖王峰颜若冰，请赐教。若冰师妹，师兄让你3招，如何？不必，我若出手，你未必能坚持3招。啊！3招就想战胜浩化元师兄，开什么玩笑？我倒要看看师妹究竟有多强，竟有这种口气。电飞鸿，嘿！玄冰指。糟糕！玄冰幻阴印。玄水真典怎能修炼出如此强大的寒冰真气？景川师兄，他的寒冰真气如此强烈，是因为他有阴寒属性的特殊体质吧？你藏的可真够深的呀！承让。第4场，星野对战聂风。景川师兄，不好意思了，虽然聂风天赋不错，但是对上星野，他毫无胜算。星野实力之强，远胜于普通的真元境巅峰。就算聂风也有特殊体质，他也胜不了星野。剑意凝石，竟然是剑意凝石！这可是素魂境尊者才能领悟到的剑意凝石。他不是真元境中期的修为吗？剑意凝石是我刚踏入真元境的时候本能觉醒的，现在我的精神强度还远不及武王时的些许半点，但也足够震慑他们了。景川师兄，你竟收了2个如此惊艳的弟子，尤其是那聂风，剑道天赋如此出众，日后必成大器啊！还好还好，未来能走多远，还要看他们的机缘造化。若你们知道他们一个是真阳之体，一个是太阴之体，定会比现在更惊讶。哼，至少现在聂风的修为还不够高，这一战星野必胜。哼，没想到这家伙的剑道天赋这么高，若在同境界同层次，
我还真不是他的对手。可惜他现在还是真元境中期，与我差2个级别。你有很强的剑意领悟，可惜修为太低，刀剑无眼，你可得当心了。战天诀，我曾与很多修炼过战天屠戮的武者交过手，败定了。聂风玄火剑法的造诣已经达到登峰造极之境，在他手中发挥出的威力，完全不亚于昊天剑路。聂风竟将玄火剑法修炼到这种地步了。风雨连城。烽火连天！你敢伤我？刚才谁说刀剑无眼？既然你怕受伤，直接认输不就好？你，青川师兄，你这个弟子竟如此心狠手辣！哼，星爷有什么想法？难道你不清楚吗？还是说，只能星爷伤聂风？你，宗主，五峰大比，比的是实力，还是比交规呢？当然是实力。那就好。如若有人受不了受伤，最好趁早退出。输了就是输了，怎么还能说出这种话来啊？是啊，怕受伤就别参加呀。输了就别狡辩了，让星爷速速退下。星爷，快给我滚下去！第4场，聂风胜。聂风师兄好厉害啊！你和恶冰师姐太为我们耀王峰争光了。是啊，这个星爷修为比聂风高这么多，居然还能落败。你不也是一样，被聂风越2级击败？那是意外，他只不过是碰巧破了我的昊天剑路。昊天剑路是我昊家绝学，代表着昊家的威严。你用昊天剑路都能被人越2级打败，不是更丢人吗？哎呀，好了，虎哥，你就别说我了，还是想想怎么对付聂风吧。哼，我可是昊烟龙的亲弟弟，除了我哥以外，本宗年轻一辈谁是我的对手？那是，那是。最后一轮比试，第1场，由昊一虎对战聂风。昊一虎师兄可是除了昊一龙师兄外，本宗的第1天才。我看聂风的胜算不大。是剑意，
唉，聂风这下凶多吉少喽。小心。昊天峰昊一虎，请赐教。药王峰聂风，请赐教。若这一战聂风获胜，那么第一非他莫属。到时候，他就能进入剑塔学习昊天剑典。可昊天剑典向来是昊家弟子才可修习的功法，外姓弟子始终。一虎，此战若败，就去祠堂对着昊家列祖列宗罚跪1个月。啊！可见！玄火剑法。不会吧，一虎师兄居然占不到半分便宜！这聂风仿佛能看穿一虎师兄的剑招，他为何每次都能化解我的招式？啊！这个聂风，在剑道领悟方面明显胜出一虎许多。一虎每次出剑，聂风都能精准抓住破绽，进行反击。你们可不知道我对昊天剑典有多了解。昊一虎，你就这点能耐吗？电飞鸿！哈！气满乾坤！气满乾坤虽然剑气密布四周，但每道剑气的威力都不强，只是数量多而已。河岸烽火！日荒狂！果然是这种。南阳落日！真阳剑诀是我以众多顶尖剑术融合而成，比昊天剑典有过之而无不及。我又是真阳之体，根本毫无胜算。聂风施展的是什么剑术？我怎么从未见过？无需再战了吧？
我堂堂宗门天骄，怎会败给你一无名小卒？哎呀！壁虎哥，庄云真有你的。你刚才施展的是什么剑术？黄景川可不会这样的剑术，谁教你的？什么？这么厉害的剑术，竟然不是昊天宗的？不会是别的宗门派来的卧底吧？还好我谨慎，没有施展紫阳宗的绝学。这是我自创的剑招。这怎么可能？自创的剑招真元剑就能自创出如此厉害的剑招？昊天剑典可是一等一的剑术，他被昊天祖师还天才创出的剑招破掉？你难道不解释一下吗？这有什么好解释的？聂风刚才使用的，既不是紫阳宗的焚天剑典，也不是万剑宗的万剑罡气，世间没有哪个剑术能与之匹配，足以证明这个剑招只能是他自创的。他这般年纪，这等修为，怎能创出如此玄妙之剑招？我看八成他有什么奇遇，或者入了什么遗迹，获得了某种失传的上古剑术吧。这确是我自创的剑术。聂风是难得一遇的剑道天才，我相信他说的话。你先下去吧。好，好，总算蒙混过去了。聂风如此厉害，看来我们药王峰这次终于不用垫底了。哎，不但不用垫底，还很有可能是第一呢。不对，第一、第二都是我们的。听说上一次这种光景，还是在800年前呢。800年前？哦，哼！要是一龙师兄在，这个聂风绝不可能有。嘘。还说我丢人，结果你不也一样？被打败了不说，竟然还装晕。下一场，魏雪怡对战颜若冰。下一场，魏雪怡对战颜若冰。魏师姐身为荡天峰主脉弟子，不但身份尊贵，天赋绝佳，长相也十分出众，绝对是咱们昊天宗的第一美人。第一美人，我觉得还是颜师姐更美见，特别是她的气质，冰山美人呢。药王峰颜若冰，请指教。荡天峰魏雪怡，请指教。战天八式。玄冰指。雕虫小技。我虽然斩断了他的指劲，却无法阻止寒气入体。嗨！玄冰幻阴焰。
糟糕！你输了。啊！魏师姐可是和一虎师兄齐名的天才，居然败了。没想到颜若冰和聂风一样，也能越级败敌，包揽五峰大比第1名和第2名。聂师兄和颜师姐太厉害了，今天我们药王峰算是扬眉吐气了。聂风、颜若冰，若他们成长起来，日后必会壮大药王峰。到时候，一虎多次刁难聂风，我也曾凭借身份打压过他和黄景川。黄景川世代都是昊天宗之人，应无危险。但聂风心思深沉，不得不防。昊天宗已有一龙这样的盖世天骄，无需多余的外星天才，得寻个时机除掉聂风。这场比试，颜若冰胜。下一轮第1场，聂风对战颜若冰。如果颜若冰赢，只要他加入昊家，昊天剑典就不算外传。我认输。什么？多谢师姐。没事，在我心里，你有资格拿第一。没想到颜若冰竟然弃战。下一场，昊一虎对战魏雪怡。啊？这一战我认输。你还要再战吗？现在只剩第2名可争，对我来说意义不大。我弃战。此次五峰大比正式结束，第1名聂风，第2名颜若冰，第3名昊一虎。根据昊天祖师定下的规矩，五峰大比排名第1的弟子即可进入昊天剑塔修炼。聂风，恭喜你！昊天剑塔中有我昊天宗的至高剑术昊天剑典，你进去以后要努力修习，不要辜负了昊天宗对你的栽培。弟子定当全力以赴，不负昊天祖师之期望。昊天祖师将昊天剑典分成3个部分，置于塔内的3层中，每一层都有3个关卡考验。通过第1层的所有考验，你就能获得昊天剑典真元篇；通过第2层、第3层的考验，则能获得素魂篇和真灵篇。每一场考核的难度都很大。你虽然是真阳之体，拥有越级对战的能力，但还是要小心应对。师父放心吧，我有把握。既然你有信心，那就大胆进去闯关吧。昊天剑塔的闯关规则我再清楚不过，前世我就闯过了第2层，获得了真元篇和素魂篇，而这一次，昊天剑典真灵篇，我势在必得。真元篇的御简，
第2层的难度会比闯关者高上1个境界。来吧！第3层难度会高出2个境界。前世我就止步于此，今生我绝不会输。玄火剑法，他竟比皓一虎还强。残阳落日，结束了，我终于做到了，御姐呢？为何此人如此眼熟？昊天老祖，他怎会出现在此？昊天宗药王峰首座亲传弟子聂风，拜见昊天老祖。没想到还真有人能够闯过剑塔9关，而且还不是我昊天的子孙。为何在他身上感受不到气息？听说，修炼到5圣境界之后，精神意志便可凝实显化，称之为显圣。现在的他，难道只是精神意志？我虽不是老祖您的子孙，但也是昊天宗弟子。一直以来，我最崇拜的人就是老祖。你不是我昊天的子孙，也就没资格学习完整的昊天剑典。我们昊天宗不需要外星天才。果然是个骗局。如果你只闯过前2层，将会是我昊家的得力战将，但你偏偏闯过了第3层，足以威胁到昊家根基，所以就此安息吧。昊天老祖，你若真身还在，倒是有资格定我的生死。可惜你现在不过是一道意志分身，也敢在我面前狂妄！哼，小子，胆子挺大呀！炼苍穹！
小子，你和紫阳宗是什么关系？无可奉告。哼，还挺嘴硬，那就去死吧！不好！残阳落日，这可是素魂境才能展现出来的实力。紫电飞鸿。你这是什么剑术？刚才那招叫残阳落日。昊天老祖，再接我一招，阳耀天苍。天破苍穹。此招一出，杀敌必自焚。怎么可能？我体内的真元已经耗尽，现在一个最普通的真元境初期武者都能轻松将我杀死。没想到这昊天剑塔的第3层竟然是个骗局。昊天老祖身为昊天宗的开山祖师，堂堂武道圣主，却不打算将昊天剑典传给外人，真是只老狐狸。他定是想着，若是外姓弟子闯过1、2层，昊家还能掌控，作为战将培养不会产生威胁；若能闯过第3层，将来如果脱离昊家掌控，就会成为昊家忌惮的存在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将其扼杀。哼，但是想除掉我，没那么容易。刚才是他的意念，那他的真身，按理说2000多年了，昊天老祖应当不在世了吧？前世，我和昊天宗斗了多年，把昊天宗压得抬不起头来。那种危急形势下，昊天老祖都未现过身。他若还在世，我将避无可避。算了，目前只是猜想，不如先在昊天宗待着。想从昊家手中取得昊天剑典真灵篇，还得另寻他法。哎呀，呀！哎，出来了！这，你怎么伤了元气？师傅，我本想获得完整的昊天剑典，可这第3层的难度实在太大。我拼尽全力也没能闯过。何必呢？得到昊天剑典的真元篇和素魂篇已经不错了。若损了武道根基，可划不来。回妖王峰，我帮你好好调理身体。哦，看样子是没得了。走吧，走吧。宗主，下去吧。
昊天剑典乃是我昊家不传之宝，岂会轻易让一个外人得到？剑塔3层9大关，至今还未有人可以完全闯过。聂风此子心性狂傲，让他吃吃瘪也好。他既然获得了真元篇和素魂篇，将来也就在素魂境巅峰，难与武王争锋。他若老老实实做我的昊家战将，倒也可以提拔一二。如若不然，自那之后，师傅拿出许多珍稀药材为我调理身体，很快我便恢复了元气。不但如此，我的体质也比之前增强了许多。经历了这一次五峰大比，我彻底明白，想让昊天宗交出昊天剑典真灵篇，基本不可能。想要获取，只有一个办法：抓住昊家的要害，逼他们不得不给。只有强大到整个昊家都无法反击，才能让他们拿出真灵篇做交易。而那样的实力，至少需要武王级别才行。我现在还差得远。在那之前，我必须韬光养晦，暗中修炼烈阳真火诀。另外，我还有焚天剑路、紫阳花击手和大日焚天掌3门武功的心法，加上前世修炼的经验，待修炼有成时，就算昊一龙出关，也不足为虑。这封印秘法着实不错。师傅和若冰都没看出我已经突破到了真元境巅峰，还以为我在真元境后期。凤鸣手，在九域大陆的中央，有一个名为炎荒域的地方，在那里有许多古迹和秘境。我前世获得的那颗神炎珠，便是出自炎荒秘境。历来，修为达到素魂境或者真灵境的武者，若想要再进一步，若非领悟各种武道真意，只有寻找强化神魂的宝物才能提升。8域中，能够强化神魂的宝物少之又少，但炎荒域的古迹秘境中却有很多。其中，凤鸣山便是传闻中上古神兽凤凰的栖息地。那里的火焰异常澎湃，有着别于他处的天地规则，连真灵境武王都无法踏足。每隔一段时间，那里便会响起凤鸣之声，传遍整个9域大陆。凤鸣的时间，有时相隔100年，有时仅相隔数年。每当凤鸣声出现时，凤鸣山的规则就会减弱。到那时，武者的修为越低，反而受到的压制会越弱。在凤鸣山的山巅之上，有一个凤凰洞，洞中每隔数年就会孕育出一枚形似凤凰的火种，人们称之为凤血精炎。对火焰系武者而言，凤血精炎是十分难得的宝物，若将其炼化，就能大大增强操控者的实力。素魂境便可越级对战，如果让凤血精炎吞噬火焰进化，进化后能发挥出可怕的威力，越级对战武王都不成问题。炎荒域中的炎荒秘境，每隔12年便会开启一次。我前世进入的时候36岁，得到了宝物神炎珠。最近的一次，大约4年后就会开启。但是，这次的凤血精炎，我也势在必得。有了凤血精炎和神炎珠，当我达到真灵境时，实力将会远远超过前世。如果再能得到昊天剑典真灵篇，悟出真阳剑诀的第4式剑招，到时候，就算面对诸多武王，都可无惧。师弟，师父让我们过去。来了。凤鸣山的情况，相信你们的师父都已经跟你们说过了，我就不再多言。记住，这次
是8大宗门天骄的一次较量。我昊天宗乃8宗之首，绝不能输给别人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明白。出发。凤鸣山上一次出现凤鸣还是在100年以前，所以这一次凤凰洞内肯定孕育出了新的凤血精炎。因为凤鸣山有独特的天地规则，修为越高，受到的压制就越强，尤其是山巅，只有真元境的天骄才能够到达凤凰洞。你们2人都是真元境的顶尖天骄，登上山巅应当不难。这凤血精炎不仅可以提升武者的实力，还是炼丹的绝佳火焰。聂风，它对你来说作用极大。徒儿明白。若冰此次同行，可助你师弟一同争夺凤血精炎。凤鸣山上还有一种宝物，叫凤炎玉，能够大大提升火系功法的修炼速度，增强素魂境武者对火道真意的领悟，十分宝贵。凤鸣山的下层由素魂境武者搜集，上层则要靠你们这些真元境的天才去寻找。最终能收获多少，就看你们各自的运气了。那里就是凤鸣山，因为上空有限制，所以不能飞行。豪硕宗主，好久不见。洪方宗主可好？黄首座，难得见你离开昊天宗啊！偶尔凑凑热闹罢了。灵禅宗和道阴宗距离凤鸣山较远，还在赶来的路上。我们带来的后辈弟子刚刚都上山去了。快来拜见各位宗主。这位是天元宗的袁洪峰宗主，万剑宗的剑空痕宗主，邪王宗的王定武宗主，还有紫阳宗的蓝化阳宗主。晚辈拜见各位宗主。既然他们5宗的弟子已经开始登山，咱们也别落后，去吧。此子体内蕴含真阳之火，莫非是真阳之体？没想到在这儿遇到宝贝了。蓝化阳，前世你我本有师徒之缘，你曾亲自教导我紫阳宗绝学，我对你更是感激不尽。可惜你心存歹念，生生断了这份情谊。若冰是太阴之体，与这山的火焰气息有些相克。我没事。没事。师弟，你不必等我了，先走吧，不然凤血精炎就被别人得去了。预言，虽然我有烈阳真火诀，可以抵挡这里的压制，但似乎已经到了极限。前世
有2个对我至关重要的女人，第一个是若冰，第2个就是雨嫣。那时我被昊天宗追杀，多亏雨嫣出手相救，将我带回了紫阳宗，助我在这儿学习紫阳宗绝学，让我拥有和昊天宗一抗的本钱。在我心里，雨嫣和若冰同样重要，只是若冰出现在前，且又因我而亡。我当时一心为若冰复仇，却忽视了对我始终如一的雨嫣。直到复生后，我才发现，原来雨嫣早已深深刻在我的心里。此人为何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？你是何人？在下昊天宗药王峰首座弟子聂风，见过雨嫣圣女。你认识我？聂某早有耳闻。雨嫣圣女是8宗天骄弟子中位列巅峰的存在。我如此出名吗？聂公子，我看你体内有极强的火焰气息，甚至超出了真元境的力量。看来，凤血精炎，聂公子是势在必得了。那是，凤血精炎是我囊中之物。不过，我现在还有另一件事要去做。另一件事？你不先去夺凤血精炎，难道去找凤颜玉吗？不，我是去救人。前世，我在此处意外发现了一座阵法，救下了一位被困阵中400年的素魂境武者剑灵峰。剑灵峰是万剑宗剑家的直系天骄，在凤鸣山开启时，他遭同族暗害，被困在名为离火封天的大阵中。幸好他修炼的是火系功法，靠着吸收凤鸣山天地元气维持生命。400年后修炼至素魂境巅峰，却仍未能破阵。那时，我利用在炎荒秘境中学到的破阵之法将他救出，从此，他便成了我的得力助手。直至他为了救我，死在了昊天宗武王的手中。我若提前救出剑灵峰，便可有备无患。而且以剑灵峰的资质，成为武王并不困难。他越强，我就越有底气。这种地方会有人？你不信，干嘛要跟来？不如去找凤颜玉吧。凤颜玉少几块没什么大不了，倒是想看看你说的话是真是假。如此隐秘的地方，他怎么会知道？就好像来过一般。可上一次凤鸣山开启还是100年前，那时他还没出生吧？你怎么知道这里有个山洞？又怎么知道里面有人？我师父告诉我的，困在这里的是他朋友。光凭口述你就能找到这里？居然有人在这里布置阵法！有人吗？谁？是谁在外面？我乃昊天宗药王峰首座黄景川的亲传弟子聂风，请问需要帮忙吗？黄景川的弟子，黄景川都成了药王峰的首座吗？我被困在此地太久，都不知现在是何年何月了。能再遇故人弟子，已是宽慰。但你帮不了我的。这座阵法只有武王才能破开。这是离火封天大阵，别人解不了，但我能。当真？请阁下稍等，1个时辰后，此阵必破。我剑灵峰，竟还能重见天日！我倒要看看你如何破阵。他是真阳之体，
爹曾说过，我们紫阳宗的开山祖师便拥有真阳之体，所创的烈阳真火诀是最适合真阳之体的修炼功法。他若是我们紫阳宗的弟子，该多好啊！我剑灵峰终于重见天日！剑空尘，你给我等着！我要找你报仇雪恨！剑空尘已经练成万剑罡气，是真灵境武王。你想报仇，还没这个实力。小友是黄景川的弟子，正是。多谢小友救我脱离苦海，日后若有用得着我剑灵峰的地方，尽管吩咐。刀山火海，在所不辞。救你，我的确是有目的。什么目的？在我成为武王之前，你要为我护道，保护我的家族。等我成为武王后，我帮你解决剑空尘，让你学到万剑罡气，如何？这哪里是什么目的？分明是让我占便宜啊！但我年纪已大，不知能不能活到你成为武王的时候。不会很久，快则10数年，最长30载，我必成武王。你连塑魂境都没有踏入，30年能成为武王？雨言圣女，我们打个赌怎么样？以30年为限，没成为武王我输，成了算我赢。好啊，赌什么？谁赢了就可以命令对方做一件力所能及的事，不许拒绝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哼。虽然我已年过400，但几十年的时间还是有的。倘若这小子真能拿到万剑罡气，那突破真灵境于我而言轻而易举。小友，现在需要我做什么？你在凤鸣山待了这么多年，对这里的规则压制应该已经适应了。我需要你尽己所能寻找凤颜玉，这样的话就能加快我的修炼速度，也能更早成为武王。这个简单。有他替我寻找凤颜玉，我就可以专心炼化凤血精炎了。你是真阳之体？其实，你的体质进入昊天宗有些埋没了。我紫阳宗的开山祖师就是真阳之体，他留下的武道传承最适合真阳之体修炼。如果你加入我紫阳宗，必然会有大作为。我既已加入昊天宗，若昊天宗不负我，我必不负昊天宗。可惜了。就算是在昊天宗，我一样可以登上武道巅峰。因为机缘安排，雨嫣和我在前世成为夫妻。但是，这一世，我们注定没有夫妻之缘，还是尽可能保持距离比较好。雨嫣圣女，在下要前往山巅争夺凤血精炎，告辞了。
师弟明明比我先走，为何还没有到？啊！在下万剑宗剑流风。在下紫阳宗蓝雨堂。鄙人天元宗袁向晨。道阴宗宫羽瑶。在下昊天宗颜若冰。你不是昊家之人？请问诸位有没有见到我的师弟聂风？他应该比我更早登上山巅。目前登上山巅的，就只有我们5人。不可能啊！以聂师弟的资质，应该比我提前上来了。或许是你对他的期望太高了。严姑娘，在你之前，的确没有昊天宗弟子上来。你那师弟定是去找凤颜玉了。他真的去找凤颜玉了？可凤血金岩的价值更高啊！这就是凤血金岩。不错。凤血金岩与我冰属性天生相克，不过这东西对聂师弟帮助极大。既然他不在，那我替得成。哼。我看其他人就算来了，也没什么资格夺取凤血金岩了。不如我们现在就比一比。哼，确实，现在还没登顶的人，修为定在我等之下。虚耗时光并无意义。好，你们打算怎么比？老规矩，点到为止，谁实力强，凤血金岩就归谁。炼化期间，其他人不得打扰。好，马上开始吧。这是哪宗的弟子？速度竟如此之快啊！从那个方向来，刚才干嘛去了？糟了！你怎么现在才来？我这不是来了吗？他们早比完了。你要是早点来，和颜若冰联手，那凤血金岩就是我昊天宗的了。哼！看来比试完了，已经进入了炼化阶段。你怎么才来啊？我没能争到凤血金岩，他们实力太强了，特别是道阴宗的宫羽瑶。没事的，你的体质不适合在这里，加上境界又差了一层，自然不是他们的对手。我之前去做了点事，所以耽误了些时间。不必再炼化了，这凤血精岩是我的。狂妄的小子，现在才登上山巅，有什么资格染指凤血精岩？哼！雨瑶姑娘，你安心炼化即可。想要打扰你，得先过我这关。区区真元境后期，哼！我面前你也敢出剑？
后期竟有如此实力。你现在看看，我的实力够资格争夺凤血精炎吗？够。没想到昊天宗除了昊一龙外，还有你这等人物。哼，雨瑶姑娘，你不是我的对手，若非战不可，在下就只能领教贵宗的大道天音了。好。那就请聂公子听上一曲。是精神空间。将音律转化为对神魂的攻击，好手段。之前宫羽瑶对战剑灵峰他们都没有动用精神攻击，现在却开启了精神空间。看来在宫羽瑶心中，这个聂风不好对付啊。但是这个聂风再厉害，应该也受不了宫师姐的神魂攻击。看来以真元境后期的实力和他对战，胜算略低呀。他竟然突破了！宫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败了。啊！奇怪，刚刚在精神空间内，他明明已经突破到了真元境巅峰，为何现在又刻意隐藏，将其压制回了真元境后期？罢了，他既有意隐藏，我又何必多想？聂公子的实力不俗，我拜得心服口服。现在凤血精炎归你了。我就知道，你若出手，一定成功。等等。聂风，你为本宗夺得凤血精炎立下大功，回去之后我会禀告父亲，让他奖励于你。现在就由我来炼化凤血精炎。让开！聂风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这么跟我说话！想要凤血精炎，凭实力来拿。你是想挑战我吗？聂风，我可是昊天宗宗主之子。你想以下犯上吗？自己没本事就搬出亲爹来压人，我都替你丢人。真是好笑。就是聂风，你给我等着！啊！还上来做甚？东西都变成别人的囊中之物了。哼！
有了真阳之火的滋养，凤血精炎的威力会愈发强大。接下来，等炎荒秘境开启，拿下神炎珠，对抗昊天宗的胜算也会增加许多。走吧，我们也去寻找凤炎玉。拿到几块凤炎玉啊？啊，我也是。抢走。山上有一个速魂境巅峰的强者，把我的凤炎玉全拿走了。我也遇到他好几次了，啊，每次刚到手的凤炎玉都被他抢了。也不知道他一个速魂境巅峰怎么上去的。就是。你们看清那人的脸了吗？没有，他满头乱发，一脸长胡须，像个野人一样。就是，我的凤炎玉也被他抢了，太过分了，这个人。哎，有人出来了。聂风，你在凤凰洞里对我怎么说的话，有种你现在再说一遍。聂风，你在凤凰洞里是怎么对我说话的？有种，现在你再说一遍。啊，刚才聂某是因争夺凤血精炎一时上头，啊，所以出言不敬，伤害了一虎师兄，实在抱歉，还望一虎师兄大人大量，原谅聂某。聂风，浩家乃昊天宗主脉，任何时候都要保持尊重，不要再有下次了。啊，谨记师父教诲。啊，宗主，你看这事儿，打算如何处置聂风？既然他已认错，就算了吧。啊、若再犯，必严惩。谢宗主宽宏大量，你还愣着做甚？谢宗主宽仁。爹，难道就要让聂风那小子一直独占凤血精炎吗？他根本就没把我们浩家放在眼里，将来他还会听您的号令吗？此子的确桀骜，没有半分敬畏。不过，凤血精炎是他凭本事拿的，若强行索要，怕是黄景川也不会答应。这老东西，是把药王峰当成自己的地盘了吗？哼，药王峰只是昊天宗的一部分，爹身为宗主，他就该无条件的服从于你。黄景川精通医道，也为本宗立过不少功劳。为凤血精炎而逼反他，不知道。哼，他还敢反了不成？我辈武者，哪个没点傲气？一虎，你不也骄傲得很？否则不会因为聂风的事一直心意难平。千万别小看一位速魂境巅峰强者的傲气，如遇不公，怎会不反？他敢反，就由我浩家武王出手，让他知道，昊天宗始终是我浩家说了算。你还小，为人处事太容易偏激。昊天宗管理着整个昊天域，仅靠我们浩家人根本不够，必须要团结大多数人才能维系稳定。何况黄景川对本宗还大有用处，非但不能逼迫，还应当尊重。一虎啊，你也注意一下自己的言行，别一口一个老东西。哦。再说，浩家的武王要么在外游历，要么在昊天秘境中助你哥历练，都腾不出手。真要强硬，也不是现在，得等你兄长从昊天秘境中出来。哼，若是兄长出关，哪有聂风那小子放肆的余地？翼龙是天纵之才，将来要成圣的人物，岂能是聂风能够相提并论？而且聂风没有顶尖功法在身，一生的终点也就是速魂境巅峰，在我浩家面前，终究只是蝼蚁。一虎，凤鸣山之事，你不必耿耿于怀。聂风将来若听从号令，就是本宗一员大将；若不听从，铲除他易如反掌。知道了，爹。
一笔勾销？哼，怎么可能？聂风，除非你这辈子都不离开宗门，否则我必让你血溅3尺。我自己获取的凤炎玉，加上若冰和剑灵峰所给的凤炎玉，共有200多块，足够我修炼3年。剑灵峰已经安置在星海商会天苍城的分部，接下来，在炎黄秘境开启之前，我必须加紧修炼，争取再次突破。我的修为随时都能够突破宿魂境，只是若就此踏入真武道，巨大的精神波动必会引发异象，实在太过招摇。我才22岁，如果被人知道踏入真武道，就打破了浩一龙26岁进入真武道的记录，势必会被浩家忌惮。现在，要么压住修为到26岁再公开突破，要么离开药王峰去一个偏僻的地方，秘密地进行突破。待突破成功后，再封印修为返回药王峰。师傅，我打算下山一趟。这才过去2年，你手中的凤炎玉应该还没用完吧？此时下山做什么？闭关久了，弟子心中有些压抑，很难集中精神，所以想下山舒缓一下心情。那你是一个人去，还是和冰丫头一起？一个人吧。我想回家看看，很快就回来。也好，那你去吧。嗯。啊？哼，聂风啊聂风，我还以为你躲在药王峰里不出来。看来你命数已尽。去。跟了这么久，还不现身吗？你们是血花楼的人吧？小子，反应不错嘛。3个宿魂境尊者，中间那个还是中期的修为，看来请他们出手的人对我恨之入骨啊！小子，你怎么知道我们是血花楼的人？我得罪的人不多，最恨我的人当属浩一虎。以他的性格，知道我离开宗门，岂能不下黑手？你们血花楼的底细我可清楚得很。血花楼中宿魂境尊者并不多，通常1位尊者坐镇一府。你们3人能在这里同时出现，身份很好才。分别是东州府的负责人浩段，青州府的负责人西门林，和江州府的负责人贾全吧。血花楼级别分明，信息都极为隐秘，他怎么知晓得如此清楚？前世，我被昊天宗和血花楼合力追杀，后来我才查清楚，血花楼就是昊天宗暗地里的爪牙，一群专门为昊天宗铲除异己的罪恶之徒。你怎么会知道血花楼这么多事情？敢窥探血花楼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就凭你们？区区一个真元境后期，竟敢如此狂妄！段老大，
对付一个真元境，我们2人足矣。西门兄弟都用不着动手，我一个人便可取下此子人头。不可轻敌，他在真元境中期时便横扫真元境巅峰，说不定现在的实力能与素魂境一战。况且他身上还有凤血精炎，稳妥起见，你们2个还是一起上吧。好。这小子不赖嘛！战天八式，横扫千军！他的剑法造诣，竟然在我的刀法之上！越战八方！傲天剑典，血刃风暴！风卷残云，气满乾坤。小子，你的实力确实不错，可惜在我们面前，你依旧没有半分胜算。你现在唯一的依仗便是凤血精炎，我劝你趁早用，不然就没机会了。那就如你们所愿。凤血精炎！啊！阳耀天，不是凤血精炎，臭小子，胆敢使诈！战天八式风雨连城！你是真阳之体？哼！就算你是真阳之体，但本座乃素魂境中期。休想在本座面前造次！素魂境中期果然强，同样的攻击，他仅仅只是后退3步，不能再用秘术拼命了。此子当真妖孽，还好一虎公子谨慎，让段老大爷来，否则我们性命休矣。是啊，还好有段老大在。怪不得一虎说此子对浩家是个威胁，小小年纪便有如此战力，若日后修成武王，对浩家而言，绝对是一大祸患。聂风，你的确出乎本座意料。若你突破素魂境，本座今天也许真会败在你手里。可惜，你终究只是真元境巅峰的修为，再逆天，在本座面前也是死。是吗？我对你们了如指掌，而你们对我却知之甚少。从你们来杀我那刻开始，就已经注定是死路一条。难道他还有别的手段？段老大，这小子肯定是在吓唬你。没错，真元境巅峰绝非素魂境中期的对手。哼，装腔作势，小子，受死吧！送你归西。
经眼。不好！啊！这就是凤血精炎。不是说基础的凤血精炎只对塑魂境初期有威胁吗？他的为何又如此威力？在真阳之火温养下，他怎么可能只是基础的凤血精炎？不愧是真阳之体，聂风，你真让我意外。他现在是塑魂境巅峰，怪不得无法察觉到他的存在。蓝宗主在跟踪我。聂风，你可知道，我紫阳宗是由一名拥有真阳之体的武圣强者所创。2年前，我们在凤鸣山有过一面之缘，我当时便知你是真阳之体。可惜，你那时已经加入昊天宗，我就算再惜才，也不便多说什么。但是我后来左思右想，始终认为以你的体质，修炼昊天宗的功法，着实埋没了天赋。所以，我便留意着你的动向，见你离开了昊天宗，便一路跟来至此。我紫阳宗拥有最适合真阳之体修炼的武学和功法。倘若你能加入紫阳宗，成为我的亲传弟子，日后必能大放异彩。何况昊家如此待你，你们已经结下梁子，翻脸是迟早的事情。说的好听，其实不过是想拿我做你晋升武王的容器而已。蓝宗主请回吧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待在昊天宗。以你的天赋，将来成为强者是水到渠成的事。在昊天宗，你越强大，死的就越快。他们现在就不惜出动血花楼的尊者来杀你，你还要留下？为什么？难不成昊天宗有恩于你？不为什么，我喜欢。哪怕昊家要你死，也要留在昊天宗？当然。荒谬！多谢蓝宗主好意，如果没别的事，慢走不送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你想干什么？很快你就知道了。带你去紫阳宗是为了你好，你既然不答应，那本宗主就只能动手了。是万剑宗的闪杀剑法。刚才那一剑，蓝化阳至少要2、3年才可能复原。多谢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恭喜聂公子突破塑魂境。是剑灵峰的魂念传音，距离镇灵境武王
总算更进一步了。公子22岁便突破了塑魂境，在整个九域大陆都是前无古人的成就。就连昊天宗的始祖昊天，号称九域第一天才，也只是在24岁才突破塑魂境。公子已经打破了昊天在塑魂境创下的纪录。昊天36岁突破了真灵境武王，接下来我要超过他，在36岁之前成为武王。此后，我独自一人回到清河湾，回到聂家，见到了父亲和族人。聂家有星海商会庇护，又掌握着园林矿脉，这2年发展得十分顺利。见他们都很安好，我也安心了。住了2日，便匆匆赶回了昊天宗。之后，昊夷虎和血花楼再也没有对我出过手。他们既没有证据来药王峰问罪，更没有立场将血花楼搬到台面上来纠理。为防他们胁迫聂氏族人逼我就范，我已经让剑大哥暂留清河湾，暗中守护族人。只要武王不出，便无人能敌得过他。终于突破塑魂境中期了，必须将它封印在真元境巅峰才行，免得太过招摇。短短2年，若冰也达到了真元境巅峰，而昊夷虎则突破了塑魂境，进入了昊天宗长老之列。不过这些都不重要。炎黄秘境每隔12年的6月初6就会开启，下一次就是今年的6月初6。我也该早做准备了。师父，我也要去炎黄秘境。炎黄秘境只有突破塑魂境之后才能进入，一生只能进入1次。你还未突破塑魂境，去了也只能在外面看看。师父，我已经突破塑魂境了。啊！什么？你什么时候突破的？不瞒师父，我上次返回青州府，在途中便突破了塑魂境，只是我怕太过瞩目，才故意隐藏了修为。那时你才22岁，就已经突破塑魂境了？你做得对，你打破了昊天祖师的记录，难免会有人不满。何止不满，杀我的心都有了。现在你也才24岁，昊家若知你的修炼天赋如此逆天，定会将你视为威胁，除之后快。其实你可以继续隐藏修为，等下一次炎黄秘境开启再去。7年后，昊夷龙就会出关，时不我待。若想与昊天宗抗衡，必须要神岩柱相助，在7年之内修炼至塑魂境巅峰，否则师父和若冰都会受到牵连。师父，12年太久，在炎黄秘境前，我不想再退缩。而且有师父在，就算昊家对我动了杀念，也会有所顾忌。等我成长起来，昊家再想对我动手，也没有机会了。昊家向来排外，他们绝不会允许昊家主脉以外的人成为武王，动摇他们主宰一切的地位。你的资质不在昊天祖师之下，这是昊家绝对无法容忍的，怕为师都护不了你。师父莫忧，9域大陆上的武王基本都在海外修行，昊家也不例外。只要昊家武王不在，以师父的地位和声望，昊家绝不敢明目张胆对我动手。海外地域辽阔，昊家武王的确不会轻易归来，只是
眼下在宗门内就有一名浩家武王坐镇，他一直在昊天秘境辅助浩一龙修炼，让浩一龙一鼓作气修炼至真灵境武王。他们俩不出关，我护住你没问题。一旦浩一龙出关，这名武王已经现世，我可就护不住你了。师父放心，只要您能护我到浩一龙出关，往后的事情我自己处理。那名武王出关，你留在药王峰只会凶多吉少。我倒有个办法可以暂避争端。什么办法？我带你去炎荒秘境，结束之后你就别回来了，也别回昊天域，找个地方先藏匿起来，等修炼成武王之后再现身。也好，那等炎荒秘境结束，我便去一个谁也找不到我的地方。明日你继续隐藏修为，同我一起上路，到了炎荒秘境再显露修为。至于浩家，我来处理。多谢师父。爹，黄景川怎么把颜若冰和聂风这两个真元境也带上了？啊，这很正常。就算他们进不去，在外面开开眼界也好。出发！炎荒域坐落在九域中心位置，内有诸多古迹险地，炎荒秘境便是其中之一。在炎荒秘境中，通过的考验越多，获得的收益就越好。炎荒秘境中常有至宝现世，像昊天宗的昊天令、紫阳宗的紫阳镜，以及万剑宗的万剑匣等，都是出自炎荒秘境。你们认识？她是紫阳宗圣女蓝雨嫣，上次在凤鸣山，我跟她见过。哦，是火焰之门。炎荒秘境马上要开了。火焰之门是炎荒秘境的入口，正午时出现，1刻钟的时间便会消失。时间紧迫，万不能错失良机。抓紧时间进入。是，好。聂风，炎荒秘境只有素魂境以上的尊者才能进入，你跟上来做什么？师弟，炎荒秘境的规则连武圣都无法抗逆，你还没到素魂境，靠近入口会死的，快回去！师父，师弟他……谁说我没到素魂境？你才24岁就突破素魂境了？不可能！聂风怎么可能比兄长天赋还高？24岁的素魂境，若任其成长，将来必会脱离掌控，威胁到浩家。天哪！这个叫聂风的素魂境尊者，居然才24岁！我记得九域大陆上最年轻的素魂境尊者，好像是昊天祖师昊天。昊天宗可真厉害，又出了一个堪比昊天的人物。
这聂风比我紫阳宗的祖师天赋更高，若能夺取他的武道根基，不仅能让我突破武王之境，甚至还能触摸到传说中的武圣之境。此子绝不能错过。开启时间有限，还不快进去！昊天宗有这样的人才，往后和我们其余七宗的差距就越来越大喽。我看未必。你看那昊天宗宗主脸拉那么长，看样子不怎么高兴啊。昊天宗表面上不论家世出身，实际上还是以昊家为主的家族宗门。他们可不希望有外姓人强过自己。师父，师弟什么时候突破了塑魂境？我怎么都不知道。景川师兄，你把聂风藏得可够深呢，居然不声不响地突破了塑魂境。弟子进阶，作为宗主，难道不应该引以为傲吗？我也不知聂风突破了塑魂境，我若真要隐藏，岂会让他来此暴露修为？此子绝不可留，等回到宗门再处置。就算是黄景川，也休想护他。每个进入炎荒秘境的人，都会身处各自的独立空间，进行单人试炼。在这里，必须展露出全部修为才行。塑魂境中期的火焰兽。无论来多少只都一样。就是你了。火影流光，第一关过了，接下来，塑魂境后期的火焰兽，只要打败他们，就能进入下一阶段。若是我从未过此地，也许还惧你几分，可惜，就凭你们可挡不住我。哼！第3阶段的火焰兽就是塑魂境巅峰了，必须认真对待。前世我就是止步在第3关，这一次不妨再深入一试，说不定会有惊喜出现。塑魂境巅峰的火焰兽，果然实力不凡。焚天剑路，焚天剑路乃是紫阳宗祖师所创，是最适合真阳之体的至强之招。我就不信灭不了你。
残阳落日。啊！紫阳耀天。 终于到第4关了，这一次绝不能败。真阳焚体。 残阳落日，紫阳耀天，烈阳逐海。 4关终于过了，神眼珠。 少年，你是第1个完全通过炎黄秘境考验的天才。你是谁？我是秘境之灵。少年，你既然通过了考验，我便送你一件宝物。这个有什么用吗？等你能够使用它的时候，自然就会知晓。完全通关才能获得的宝物，应该绝非凡品。让我催动真元查探一番。真元竟然无法进入。 神魂之力和心头精血都不行，这时间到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此子拥有惊世天资，能在秘境中有所收获，定非凡物。此地人多，不宜动手，等回了宗门，再设法让他将宝物交出来。 师弟，你可真是让人惊喜。师姐，事先没有告诉你，你不会生气吧？生气倒不至于，就是吓了我一跳。对了，宗主对这件事好像不太高兴，你自己小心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师傅，好，很好。聂风，你什么时候突破的塑魂境？没多久啊。 就在今年。胡说！你今年一直在药王峰，但我没听说药王峰有人突破塑魂境。谁说突破塑魂境要在药王峰？我突破的时候去了人迹罕至的地方，你怎会知晓？不可能！你要是离开药王峰，我怎会不知道？哦，
看来一虎师兄很关心我呀。聂风能够突破塑魂境是本宗之福，无需纠结。既然炎黄秘境已经结束，那我们就回宗门吧。哼。师父，我已入塑魂境，想继续留在炎黄域修炼。你年纪轻轻就有此等修为，确实该多闯荡下，才不至于荒废了你的天资。让他留在外面，再想拿捏就不容易了。不行，你现在不能留下。好师弟，聂风已经踏入塑魂境，想去哪里修炼都可以，为何要阻止？哎，景川师兄，你也看到了，聂风从炎黄秘境出来，手里拿着一张符纸，那定是在炎黄秘境中获得的宝物。正所谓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如果让聂风在外修炼，实在太过危险，还是返回宗门比较安全。师父，请您为徒儿保管此物。好，现在你没有宝物在身，可以放心留在炎黄域修炼了。小子，你以为这样就万事大吉了吗？天真。接下来就靠你自己了。哎，走，那我们走吧。走吧。走吧。雨嫣，你先带人返回宗门，我还有些事要处理，不用等我了。爹。聂风，你的真阳之体对于本座而言，就如同黑夜中的萤火虫，休想逃出我的眼睛。上一次来到这儿，还是被八大宗门围攻的时候。聂风，你可真会挑地方，居然跑到绝天崖来了。不管你跑到哪里，本座都能找到你。今天我倒要看看，谁还能救你。蓝宗主，我等你很久了。你看，我给你挑选的葬身之地如何？哼，就凭上次那个帮你的塑魂境巅峰尊者吗？上次是因本座大意才遭了他的暗算，今天本座早有防备。他想杀我，可没那么容易。你想多了，他现在人在清河湾，这里只有我一个人。就你一个也敢大言不惭？想当初，本座请你入紫阳宗，教你最适合真阳之体的武学，不料你却不识好歹，还想置我于死地。聂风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蓝花阳，你让我加入紫阳宗，真正的目的你自己不清楚吗？什么意思？你们紫阳宗的开山祖师是真阳之体，但你没说他的真阳之体是天生就有，还是从他人身上强行转移过来？此事乃宗门绝密，连多数弟子都不知道，他怎么会知晓？呀！终于露出真面目了。你是如何知晓此事的？这点你无需知道。总之，你引我入紫阳宗，教我紫阳宗绝学，不过是想谋夺我的真阳之体，助你突破真灵境罢了。你若不知这些，还能再快活几日。但是知道的越多，死的就越快。就算你入了塑魂境，却非本座对手。本座想要夺取你的真阳之体，希望还是很大的。你马上就要死了，还谈什么希望？就凭你？对，就凭我。
境中期，24岁的宋文静中期，资质堪比昊天。如果宗门至宝紫阳镜不在身边，我还真会忌惮几分。天助我也！你有此等修为，本座夺你真阳之体的几率反而大增。你的天赋会助我成为武圣，成为九域大陆新的传说。你可真是上天送给本座最好的礼物，乖乖跟本座回紫阳宗吧。听，紫阳化接手！呀！寒阳落日！啊！这剑招是昊天剑典，似乎又有焚天剑路的痕迹。居然还有我宗的烈阳真火诀！你这个紫阳宗宗主倒是称职，我功法运转的如此隐秘，你都能感应出来。你为何会我紫阳宗的功法？还有，你剑术中有焚天剑路的痕迹，也是我紫阳宗的绝学。你究竟如何得到的？你会的，我全都会。紫阳耀天！哼！本座乃一宗之主，岂容你区区素魂境中期再次放肆！来，火炼苍穹！且我一剑，烈阳出海！啊！焚天绝地！情势不妙，必须动用紫阳镜了。既然你有无上天资，呀！但在紫阳镜面前，终究不堪一击。什么东西，居然能吸收紫阳镜的威能？此乃神炎珠，兰花阳，醒悟吧！烈阳出海！再寻机会杀他！聂风，下次就是你的死期！哪里逃？镇宗之宝，一旦操控之人身死，也会飞回宗门。罢了，目的已经达成。走歪门邪道，只会自食恶果。死亡谷危险重重，连武王都不敢轻易踏入。好在之前曾进入此地闯荡，知道这条安全路线，不可能有人找到我。
有了凤炎玉和神炎珠的帮助，我的修炼速度将提高10倍。7年了，我已是速魂境巅峰的修为。算算时间，浩一龙也快出关了，是时候回去了。这个冰神一仙真的这么神啊？他可是昊天宗药王峰首座的亲传弟子，医术远近闻名。那像他这样的修士，真的愿意为我们治病吗？在他眼中，我们和修士并无区别，而且他治病从不收费。这么好，这简直是菩萨心肠啊！赶紧走吧。自从突破速魂境后，这寒毒便在体内滋生，连血水真功都无法炼化。也不知道聂师弟现在如何了。7年光阴，若冰应当已修炼至速魂境。到了速魂境，他体内的寒毒就会爆发。待成为武王，必须找个时间去一趟冰禅宗。你怎么回来了？不是告诉过你不成武王不要现身吗？浩家这些年到处找你，你现在回昊天宗不是自投罗网吗？师父放心，徒儿既敢回来，自然能抗衡浩家。速魂境巅峰，你的天赋的确空前，但只是速魂境巅峰就想抗衡浩家，也太天真了。除了浩广，还有别的浩家武王归来吗？没有。不过浩家强大的不仅仅是武王，还有昊天令和昊天剑阵。浩广只是真灵境初期，我有信心与之一战。昊天令可凭借神炎珠抵挡，至于昊天剑阵嘛，确实有些麻烦。不过也不是无法可破。我可以先破坏昊天剑阵在药王峰的剑印，昊天剑阵有了缺憾，自然困不住我。师父，您为昊天宗效力多年，很清楚浩家的做派。无论我是否与之对立，他们都会和您撕破脸面。这些道理我又何尝不知？为师在昊天宗费了大半辈子，如今也算偿了师门的栽培之恩，余生也当按自己心意活一回了。你一回来，浩家必定会盯着你。破坏剑印还是我去吧。你真的可以和武王相抗衡？师父放心。哦，对了，师姐呢？这3年来，她为了给你积福，一直在山下治病救人，每天归来都会为你祈祷。这会儿，她应该正在祈福吧？上苍，我今所积功德，还请一如既往加持在聂师弟身上，保他平安健康，无灾无祸。傻丫头，师姐，师姐，我喜欢你。师弟，你刚才说……
师姐，我一直都很喜欢你，无论是过去、现在，还是将来，我都想和你在一起，永永远远，生生世世。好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让你离我而去。家主，我听说，让邢旷和魏崇速来见我。是。聂风，我找了你这么多年都毫无音讯，现在倒自个儿回来了。眼下若强行捉拿聂风，黄景川定奋力反抗。如若没有武王压阵，怕是会很难制服。如果浩广能出手，就万无一失了。若贸然召回浩广，定会对一龙的修炼造成影响，也不知一龙现在修炼如何了。昊天秘境，一龙出关了。对不起，师父，我没能突破真灵境。是我对你的期望太高了。你一直在秘境中修炼，又有我辅助，始终没有经历过真正的生死之战，武道的领悟自然不足。接下来你去江湖上闯一闯，快则1、2载，迟则3、5年，定能突破真灵境。师父放心，我定全力以赴。这些年，我真灵离体潜入秘境中助你修炼，荒废了自己的武道。我准备前往海外去追求更高的境界，你且珍重。谢师父，等弟子成为武王，便去与师父会合。我儿突破武王了吗？我儿不愧是当世第一天骄，如此年轻便已是素魂境巅峰的修为。当年为父年过300才达到这一境界，你已经胜过为父了。爹说的是，我虽无法和祖师相比，但也超过其他宗门天才。爹放心，孩儿争取早日突破真灵境，成为武王。好，你来的正好。我去海外的时候，你看过好宗门。且慢，眼下有一事需堂兄出手。什么事连你都搞不定？最近10数年，我们昊天宗出了一个了不得的天才。有多天才？此人在24岁时便已达到素魂境。啊，24岁的素魂境尊者，这天资足以比肩昊天祖师了。此子名叫聂风，出生于普通的武道家族，后拜入本宗药王峰，成为黄景川的亲传弟子。只是此子跟我昊家关系恶劣，将来必成祸端，应趁早除之。你想让我出手？对，若动聂风，黄景川必反，而我和邢旷、魏崇联手，想要制服黄景川也不容易。更何况聂风现在是素魂境中期，若黄景川一心护他，想要擒住聂风也并非易事。好吧，我就先解决了这个麻烦。还有，昊天宗是名门正派，擒拿聂风，你必须找个合理的理由。若他们反抗，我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出手。何必如此麻烦？我虽未成武王，但武王之下已无敌手，让我去解决他。也好，你正缺乏实战经验，黄景川在素魂境巅峰中属于顶尖，正好做你的对手。那个聂风，既然能和昊天祖师相提并论，
实力肯定强于同境界的其他武者，也是你磨砺的好目标。翼龙定不让师父失望。爹，如果想让他们反叛，或许可以从他们亲近之人下手。听说聂风跟黄景川的另一名弟子颜若冰很亲近，不如为父把颜若冰许给你做未婚妻，那聂风肯定受不了。那我明日便去药王峰，当着聂风的面把颜若冰带走。只要聂风出手反抗，我就以惩治叛徒之名将他拿下。哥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好，你跟着我。今天，哥就把你在聂风身上所受的气全部还给他。哥，你把最后一击留给我。走，去药王峰。皇首座何在？本座在此。他就是颜若冰，不愧是绝色美人。哥，就算没有聂风，他也是我的。浩一龙，上一世你害我失去了若冰，这一世我要让你付出代价。我明明和他第一次见面，他对我的恨意怎会如此强烈？一龙，找本座何事？传我父亲一道命令。昊天宗宗主令：昊家主脉子弟昊一龙，天赋无双，才情惊世，乃人中之龙。药王峰弟子颜若冰，姿容绝世，冰肌玉骨，乃人中之凤。特赐婚配，龙凤相合，年末完婚。竟有如此卑劣手段逼人造反，昊天宗早晚会在他手上。我和昊一龙此前素未谋面，宗主怎会下此命令？放心，有我在。若冰姑娘，跟我回昊天峰，向父亲致谢吧。这封宗主令，恕本座不能接受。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，今生今世，我只会和我师弟聂风在一起。昊一龙，请你让宗主收回成命。宗主令岂能随便收回？再者，药王峰是昊天宗的，宗主之令，在昊天宗就是天命，谁也不能违抗。就是，违逆宗主令就是反叛，你们想叛宗不成？反叛，好大的帽子！哼！啊！聂风，你竟然敢毁宗主令，找死！哼！什么破宗主令？就你这48岁的老男人，也配得上我师姐？我兄长乃当世美男，第一天骄，岂是你这种蝼蚁能够妄论的？当世美男，第一天骄，照照镜子再说大话，不然我都替你们臊得慌。给我死！素还境巅峰！废物！
的紫阳化机手。聂风，聂风反了！想走？你们这群自私小人，打着名门正派的旗号胡作非为，可恨！冷静，我们浩家还有武王坐镇，要敢动我一根汗毛，你就完了。放心，你现在还有用，死不了。聂风，你难道想造反不成？浩家无道，我聂风今日就是反了，能奈我何？真灵救武王，聂风，你还不赶紧松手，想找死吗？此子年纪轻轻，竟是塑魂境巅峰的修为。师兄，发生何事了？听说那个天才聂风反了。聂风，那个30出头就已经塑魂境中期的聂风，什么中期？人家现在是塑魂境巅峰。30出头的塑魂境巅峰啊！武王浩广都出动了，哎，快走快走！啊！聂师兄，哎，怕是凶多吉少了。浩家这些年嚣张跋扈惯了，聂师兄若是能赢，该多好啊！嘘，小声点儿。聂风，放了我儿！你要什么，本座都给你。宗主一言九鼎，拿昊天剑典真灵篇来吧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想要昊天剑典真灵篇？你有命了吗？你换不换？换，当然换。聂风，你可要说话算数！拿来。是真的，我的昊天剑典终于完整了。一罗，一罗，堂兄，绝不能让那小子逃了。放心。师兄不但能接下武王一招，竟然还毫发无损。才塑魂境巅峰就能和武王相抗衡，如此战力，简直举世无双啊！小子，果真有点本事。你不是想要昊天剑典真灵篇吗？我就让你见识下昊天剑典真灵篇的威力。昊水流光。阳耀天，
他的战力竟然到了如此地步，小子，你惹怒我了！岁月晨星。 烈阳逐海，怎有可能？几招下来，我虽然不落下风，但也没占优势。 修为差距短时间内无法逾越，看来只能用特殊手段。浩广，再接我一剑！阳逐海，岁月晨星。真灵境武王不过如此。聂风，给我死！是昊天令。 浩广要动用昊天令。师父，我们要不要去帮师弟？莫急，相信聂风，他应该还有底牌未用。困不住我的！好！剑来！昊天剑可是祖师当年的佩剑，堪称九域第一。聂风死定！ 师父，那是什么剑啊？昊天剑，昊天祖师当年的佩剑，若爆发全部威能，可斩杀巅峰武王。浩广虽不能发挥出昊天剑的全部威能，但也足以斩杀同为真灵境初期甚至中期的武王。师弟仅为塑魂境巅峰，如何挡得住啊？再强也只是个器物，只要有威力相当的宝物对抗，他便伤不到聂风。 但是昊天剑最可怕的不是它的实力，而是能够驱动笼罩在整个昊天宗的昊天剑阵。剑阵一出，铺天盖地，恐怕只有武圣能挡。师弟他……别担心，他还有后招。杀！ 昊天剑乃昊天祖师的佩剑，聂风，你能死在昊天剑下，是你此生最大的荣幸。去！小小珠子也敢当我圣兵，妄想！不可能！ 你这破珠子怎么挡得住昊天剑？
风血精炎。成功！聂风，我要将你碎尸万段！昊天剑阵！昊天剑阵，哪怕是武王也必死无疑。聂风，你天资再好，今日也是你的死期。你破坏了药王峰的剑印。今日便到此为止，日后我再上昊天宗，便是你昊家覆灭之时。拦住他！师父师姐，跟我走。哪里逃？胡说！尔等咄咄相逼，我又怎能不送一份大礼回敬呢？哼！传令下去，聂风、颜若冰为昊天宗叛徒，清河湾聂家和青州府严家杀无赦。黄景川背叛宗门，解除药王峰首座之位，逐出昊天宗。药王峰其余人等今日起禁止外出，留在药王峰接受盘查。若有同党，一并问罪。是。此次事态严重，必须将后周从海外召回来。他是真灵剑后期武王，若有他在，加上昊天剑，定能挽回局势。唉，也不知简飞星那边进展如何。放心吧，星海商会内很多都是他的亲信，我们里应外合，拿下星海商会只是时间问题。帮主，不好了！嗯，慌慌张张像什么样子？线人来报，说什么了？说副会长简飞星纠结党羽反叛商会，被严四海当场击杀。什么？果然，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这次宗主令来的匆忙，行动上自然多有纰漏。只是，严四海是如何发现简飞星有问题的？已经不重要了。简飞星和他的心腹实力都不弱，想要一举歼灭他们，严四海也必须付出不小的代价。我们现在就攻进去，杀他个措手不及。严四海，束手就擒吧！看来你们是不会有援兵了。严四海，你被打傻了吗？覆灭你们易如反掌，何须援兵？有诈啊！快撤！想走？可能吗？
聂风，还好有你提醒，我才能早做准备，躲过简飞星的暗算。你真是料事如神呐！聂公子的确神机妙算，多年前便预见到会有这么一天，连日期都算得很准确，所以我才能及时出现。你多年前就料到了这些？师弟，难道你还学了预测未来的功法吗？很简单，我见到师姐的第一眼，便对师姐一见钟情，也就知道以我的天赋，浩家必不容我，撕破脸是迟早的事。到那时，师姐定会和我共进退，这样一来，浩家必然会迁怒于严家。而且，我观简飞星此人，獐头鼠目，非牢靠之辈，加之简天豪平时又和浩飞尘、浩一虎一流走得很近，倘若严家和浩家对立，简飞星肯定会站在浩家这边。严会长，在下有一事相求。说吧，你我不必见外。晚辈倾慕令爱已久，愿往后余生与她白首不弃，生死不离，望会长成全。此话当真？我可就这一个女儿，你真的愿意爱护她一生一世吗？当真。若冰是我此生挚爱，我绝不会辜负她。你的品性为人，我信得过。不过，冰儿的终身大事，必须由她自己决定。冰儿，你的想法呢？你可愿意嫁给聂风，和他相守一生？冰儿，大胆地说，若你不肯，谁也没有办法勉强你。我愿意。好，这次去聂家就和未来的亲家公好好商议一番。爹，若冰，这一世，我誓护你一生平安。是真灵篇的心法。原来如此，三式剑招虽然是昊天剑典真正的杀招，但其精髓却在心法上。没有心法主导，再强的杀招仍是徒有其表。只有心法和剑招结合，才能发挥出剑招真正的威力。皓日流光，哼，岁月晨星。毁天灭地！接下来，就是依靠真灵篇创出真阳剑诀的第4式了。残阳落日。阳耀天，烈阳逐海，
出第40剑招了。这招能够彻底激发真阳之火，拥有毁天灭地之威，就叫真阳焚噬吧。看来突破真灵境的时机也快到了。从速魂境到真灵境，最关键的是将虚化的神魂凝练成真实灵体。但是磨练神魂的过程极为痛苦，无论如何都要撑住。灵体成型，天罚即来，要开始了。终于到达真灵境了，我成为武王了。从今天起，再也没人能威胁到我，哪怕八大宗门围攻，也不足为惧。不过，八大宗门始终是个麻烦。趁号召还未归来，必须先发制人。首先，去一趟万剑宗。万剑宗的万剑罡气乃当世剑法绝学，我若能学到，或许还能创出更厉害的剑招。而且，这也是答应剑灵峰的事情。接下来，再去一趟紫阳宗。紫阳宗拥有天下第一火脉紫阳火脉，若能得到，可助我早日修至真灵境巅峰。前世我被八大宗门追杀时，紫阳宗出力最盛，今世必须给他点教训。另外，若冰的寒毒越来越重，冰禅宗也要去一次。想要化解他的寒毒，就必须得到冰禅宗的寒玉冰成功。风儿，这是什么阵法？我怎从未见过？这是我在一本古书中学到的阵法，叫九阳剑界阵。不过目前条件有限，我布置的只是一个简易的九阳剑界阵，威力不大，防御力倒是不错。你想的可真周到，有了这阵法保护，又有我在聂家，就算昊天宗的人攻来，他们也讨不到什么好处。撑上数日还是没问题的。我在这阵法中施加了秘术，若遭到攻击，我会第一时间感应到。这是阵法的阵符，我和剑大哥不在的时候，就拜托师傅了。在下万剑宗长老魏虚，不知两位从何而来，到我万剑宗有何贵干？剑空尘何在？让他出来受死！阁下好大的口气，敢对本宗武王出言不逊，是活得不耐烦了吗？滚！闪杀剑法，你怎会剑家秘传的闪杀剑法？你到底是谁？剑空尘，出来受死！是武王？怎么会有如此年轻的武王？他是昊天宗的聂风，上次见他的时候，他还只是速魂境初期，这才几年，都成武王了。
聂风，我听过你的名字，你果然很出色，比你们昊天宗的祖师昊天都更早突破真灵境，这一点本王很佩服。不过，我万剑宗和你昊天宗并无纠葛，本王也与你无怨无仇。你无故上门来要本王性命，是何意？况且，本王突破真灵境已近100年，如今已修炼至真灵境巅峰，再加上本宗至宝万剑匣，想杀我你还嫩了点儿。趁早滚回昊天宗，不要自取其辱，伤了两宗和气。看来浩广怕丑事外扬，封锁了我背叛的消息。剑空尘，你我之间虽无怨仇，但你对剑灵峰做过什么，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今日我是为剑大哥而来，让你为当年的行为付出代价。剑灵峰，剑空尘，看来你还记得我。剑灵峰，你怎么还活着？当年，你设计将我困在凤鸣山，一困就是400年，整整400年呢。若不是我根基深厚，根本撑不到现在。好在这位聂公子助我脱困，否则我必含恨九泉。既然我命不该绝，那这笔账就好好跟你算算。原来，当初在凤鸣山上抢凤颜玉的疯人就是你。没错，是我。剑灵峰，虽然你在凤鸣山被困了400年，但你依旧是我万剑宗之人，敢对本宗武王出言不逊，就算你是我剑家元老，也饶不得你。可笑，有聂公子在，杀剑空尘易如反掌，用得着你来饶恕我？剑空尘成为武王已近100年，修为接近真灵境巅峰，一个区区的新晋武王，也敢对剑空尘扬言生死，根本是在自寻死路。寒阳落日，狂妄！怎会？好。万剑罡气，阳耀天，杀！聂风，这是你逼我的。来尝尝本宗至宝万剑匣的滋味吧！烈阳逐海，这怎么可能？看这小子模样，似乎还未尽全力，在这不易。聂风，万剑宗与昊天宗向来交好，我剑家武王剑精玄与你昊天宗武王昊纣更是生死之交，你莫要！我已反叛昊天宗，你说什么都没用。什么？我新创了一式剑招，剑空尘，不如你来试试。真阳焚噬。哼！
聂风，将我宗至宝万剑匣还来！有本事自己来抢啊！你尔等德行有亏，不配拥有此宝。剑空尘已死，作为补偿，他的东西自然要交给剑灵风大哥保管。剑大哥好歹也是你们万剑宗主脉之人，如果不是剑空尘陷害，他早已习得万剑罡气，成就武王。所以，你们必须交出万剑罡气的修炼功法，这样，这段恩怨才算真正了结。武王剑精玄不在宗内，若和他正面相抗，就算赢了也是元气大伤。倘若其他宗门趁虚而入，则宗门危矣。好。万剑匣暂时由剑灵风保管，万剑罡气的修炼功法也可以给他，但是你们得保证，不再伤我万剑宗弟子分毫。放心，这是我和剑空尘的恩怨，我绝不迁怒于他人。功法在此，拿上东西，赶紧给我走人！是真的。我们走。聂风、剑灵风，等剑精玄归来，就是你们的死期。有了万剑罡气，不久之后，你就能突破真灵境，成为武王了。聂公子，这次多谢你了。剑大哥不必客气。我只是履行承诺而已。无论如何，你都对我有恩，往后我会拼尽全力为你护道。日子还长，我们共同进步。接下来我要去紫阳宗，路途较远，你可以选择随我同去，也可以选择回聂家。我愿同往。前方就是紫阳域了。这种感觉，怎么了？师父启动了九阳剑界阵，有人袭击聂家，我们回清河湾。好。聂风，出来受死！这威力也太惊人了吧！也不知道这阵法还能支撑多久。这都2天了，他每天都来折腾，怕是撑不了多久了。据说连黄前辈都不是他的对手，希望少主能快些回来。凤血精炎，居然不是后周。你认识他？他是紫阳宗武王蓝佑堂。一会儿你不要出手，在一旁静观其变。好。蓝佑堂。你就是聂风？正是。蓝佑堂，你应该待在紫阳宗，来这里作甚？如果本王没记错，你今年应该只有31岁，竟然已经修成武王了。看来你很了解我呀。当然了解。我问你，我侄儿蓝化阳是不是死在你手中？或者是他？看样子，蓝化阳在他面前没少提起我。与剑大哥无关，蓝化阳是我所杀。果真是你！他妄图夺我的真阳之体，我不得已只能自保。
若不是顾及昊天宗武王，本王早就亲手将你拿下了，何至于让华阳白白丢了性命？现在你已被昊天宗抛弃，聂风，你就去黄泉好好向我侄儿赔罪吧。是浩广把消息透露给你的吧？不错，没有昊天宗的庇护，你天资再强，也得给我侄儿陪葬。杨化棘手。哼，今天你必须死！我正愁该如何取得紫阳镜，你就主动送上门来了。这次可不能让你再跑了。可惜啊，紫阳镜对我是无效的。这是什么宝物？你以为我只有这些手段吗？你有的，我也有。怎会？蓝幽堂，你难道就没想过，浩广有昊天令和昊天剑在手，为什么他自己不来找我，却把消息透露给你？浩广这个老狐狸，聂风，我们都是武王，这样打下去毫无意义，不如就此罢手，以往的恩怨一笔勾销，如何？我原本就打算去紫阳宗找你，现在你自投罗网，还走得了吗？本王可是真灵境中期，一个真灵境初期，还想拿我怎样？哼，试试就知道了。真阳分身！可恶！焚天一剑！好机会！烈阳逐海！哼！紫阳耀天！哼，哪里走？来！幸好我体内的真阳之火和紫阳镜同源，才能把它擒住。但是想要它真正属于我，必须毁掉里面的武圣禁制。蓝佑堂一死，相信在短时间内不会有人来攻打聂家。剑大哥，保险起见，你还是留在聂家安心突破武王，我一人去紫阳宗取火脉。这好，你先放心去，我会和你师父一起看顾好聂家。有了。聂公子年纪轻轻便已突破武王，如今我有万剑罡气在手，也该加把劲儿了。没有武王坐镇，果然顺利许多。
就是这里了。有了紫阳火脉的辅助，我的修炼速度定能大大提高。发生何事？啊，是紫阳火脉那边，快去看看。走。怎么会这样？是谁这么大胆子，敢偷走紫阳火脉？此人能在我等毫不知情的情况下取走火脉，至少是武王级别，而且身怀火属性异宝。眼下宗内没有武王坐镇，宗主又失踪多年，绝不可妄动。赶紧将此事告知圣女。八大宗门的至宝，我和剑大哥已获其二。倘若他们再如前世那般，跟随昊天宗前来围攻，实力也会大打折扣。我唯一要对付的，就只剩下昊纣一人。不过，在此之前，师姐身上的寒毒需要趁早处理。也不知道聂师弟现在如何了。冰禅宗和昊天宗同样拥有3名武王，平时只有1名武王姬雪烟在宗门坐镇。他的实力虽不是最强，但身怀至宝极寒之舞冰禅玉，也不可小觑。罢了，前世尽管姬雪烟也参与了8大宗门的追杀，但他是最不卖力的一个。我和他之间犯不着生死相向，还是尽可能智取吧。师弟，想什么呢？这么出神，连我来了都没有察觉。不是没有察觉，而是没必要察觉。你我之间何须如此生分？贫嘴。师姐，过2天陪我去一趟冰禅宗吧。你是想？没错，你的寒毒不能再拖了，必须尽快拿到寒玉冰禅功。寒玉冰禅功是冰禅宗的独门绝学，他们会给吗？我自有办法。好，我信你。聂风，你也太嚣张了！一上来就索要我宗绝学，当真以为成为武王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算不上索要，不过是借来一关罢了。我未婚妻深受寒毒侵蚀，急需贵宗的寒玉冰禅功来救命，还望宗主通融。哼，我宗绝学岂是你想要就能给的？倘若贵宗肯给，我愿用1000元灵石相赠。倘若不肯，哼，你想怎样？我虽不愿和贵宗撕破脸，但也不介意给贵宗制造些麻烦。武王制造出来的麻烦，恐怕代价不小。我们打个赌怎么样？你我2人比试一下，你可以施展任何手段。如果我能在10招之内赢你，你就将寒玉冰禅功借我未婚妻一关，答应你的元灵石照送。反之，我等就此离开，不再打扰。好，一言为定。紫阳耀天。强的压迫感。冰绝千仞。烈阳毒海。
就是新晋武王，实力怎会如此之强？凤血精炎！糟糕！你已经败了。愿赌服输，给你。多谢姬前辈，待晚辈化解寒毒，定将此功法完璧归赵。你是太阴之体，本就适合修炼寒玉冰禅功，可惜你太早入了昊天宗。也罢，这功法就当我送你了，请好自为之。你们赶紧走吧。姬前辈果然深明大义，不过还有一事，晚辈要提醒前辈，不要跟昊天宗结盟，更不要答应昊纣做任何事。告辞。此子潜力非凡，还是不要轻易得罪的好。师弟，现在我身上寒毒的问题已经解决大半，我们什么时候成亲啊？师姐，没想到你比我还急啊！哼，我才不急呢。是我娘说了，遇到好男人就要牢牢把握。当初她为了我爹，连冰禅宗弟子都不做了。我想，既然你不主动，那我主动就行了吧？师姐，我和昊天宗之间必有一场大战。等我解决了这场恩怨，就选个良辰吉日，布告天下，风风光光的娶你过门。突破真灵境后期了，昊纣也该从海外回来了。师傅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我这么着急叫我回来，究竟发生何事了？此事说来话长，还请师傅先随我去昊天峰，我会详细告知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世间竟有如此惊才绝艳之人，可惜却是我昊家之敌。可惜呢，此子桀骜，与一位封氏已对我昊家不敬，因此只能诛之。也对，如此人物，又不是出自昊家，等他成了气候，必不会把我们昊家放在眼里。不过，他现在有几样至宝在身，我也没有十足的把握除掉他。我看，还是启动圣令，召集各宗前来相助，联手诛杀此子。是，我这就去草拟圣令。怎么不见冰禅宗的武王前来？回禀师父，冰禅宗武王姬雪烟拒绝接受圣令，不愿参战。冰禅宗竟然如此妄自尊大！先解决掉聂风，再去找姬雪烟算账。今日召大家前来的目的，想必诸位已经知晓。接下来，我们来商议一下具体的安排。
独自应战八大武王？万万不可！就算你已修炼至真灵境后期，但他们人多势众，你一人始终难敌4手啊！是啊，我和你师父虽然还没有突破武王，但还是有些手段。与你一同前往，多少也能增加些胜算。武王之下确实没必要出战，但是你总该让我和你一起去吧？我明白各位的担心，你们放心，我既敢独自前往，定然有必胜的把握。可是风儿，爹，相信我，你们前去也只会增加我的顾虑。毕竟他们非正人君子，若是趁机劫持你们中任何一人来威胁我，我也只能坐以待毙了。剑大哥，聂家还需要你这个武王坐镇守护，就不要和我同去了。好吧，那你务必小心，若有万一，记得放信号给我，我会用最快的速度前去支援。嗯。聂风在此恭候。聂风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。聂风小儿，杀我万剑宗武王，夺我万剑宗至宝，今天本王必将你碎尸万段。聂风，蓝佑堂和蓝化阳的死，你必须拿命来偿。你们可曾想过，即便你们8人联手，在本王面前，也可能命丧黄泉。啊！你们其中有不少人和我往日无怨，近日无仇，井水不犯河水，根本没必要参与到这场私斗中。你们应该像冰禅宗的姬雪烟一样，不来才是明智之举。哼，小子，你休想扰乱我等心绪，在我们8大武王面前，你只有死路一条。你不但杀我昊天宗宗主，还杀了紫阳宗宗主和紫阳宗武王，连万剑宗武王也不放过。若放任你这样的好杀之人不除，将来必成9域大祸。浩宙，你可真是会颠倒黑白。昊天宗宗主眼红我的天资，多次逼杀于我，你怎么不提？紫阳宗宗主觊觎我真阳之体，威逼利诱不成，便想除之后快，你为何不讲？至于那蓝佑堂，他来我聂家闹事，招下死手，我若不杀他，死的人就是我，这些你为何不说？那个剑空尘，陷害我剑大哥整整400年，完全是罪有应得。小子，你！我聂风并非好杀之人，但你们浩家咄咄逼人，实在欺人太甚。上一次有昊天剑阵在，我奈何不了你们；这一次，在这里的所有人都无路可逃。我给你们其他宗门最后一次机会，现在走还来得及。若执意帮助浩家，我也绝不留情。你们不想命丧黄泉，宗门被毁，就全力斩杀此子。他再要你，也只是武王，而非武圣。双拳难敌4手，速速斩杀此子！紫阳化棘手！
田。哼！此子就有这等实力！我早就说过，昊天令根本困不住我。都愣着干嘛？动手啊！寻梦拳！六道灵音！天上无极！万剑罡气，焚天剑路。速战速决，先解决浩宙。糟糕！师傅，我来助你。嘿，师傅，撤！逃得了吗？师傅，你就安心去吧，徒儿会为你报仇的。连自己的师傅都不顾了吗？无耻小人！今天我就废了你，看你以后还如何仗势欺人！爹，相信聂风，他一定可以的。是聂风的气息，他胜了。师弟，你还好吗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，害你担心了。没事就好。爹，严伯父，我们现在就定个日子吧，我要和师姐成亲。我和你爹早就帮你们选好日子了，就等着你凯旋归来呢。爹，你们怎么？7月初7，真阳剑主聂风和冰神医仙颜若冰大婚，
邀请我宗前去。聂风要成亲了。雨烟，雨烟，你在想什么？没什么。师父，我们应该去吗？去，不仅要去，还要准备一份大礼。毕竟，这是一个跟聂建主修复关系的好机会。可是，紫阳火脉很有可能就是他夺走的，而且前宗主和我堂哥的死都跟他脱不了干系。更何况，我们之前还参与了昊天宗发起的围剿行动。宗主多虑了。虽然我跟聂建主接触不多，但我相信他不是那种有心机之人。且不说他为人如何，无论华阳还是右堂，他们和聂风多为个人恩怨，都是咎由自取，不该牵扯到整个宗门。何况如今的形势，昊天宗元气大伤，我们亦是损兵折将。此时如若拒绝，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我听云师伯的。不过，就现在宗内的情况，很难拿出一件能让武王强者满意的礼物。我在海外闯荡时，曾获得一块极阴寒铁，应该对颜若冰的太阴之体有益，就拿它当做贺礼吧。到时候你们两个跟我同去，以表诚意。多谢云师伯。先祖，求您开眼，降下无上伟力，助我们斩杀强敌，守住千年基业和血脉。传言昊天不死，昊家子孙可凭祭拜召唤先祖之力。可这都好几天了，啥动静也没有。你说传言会不会是假的呀？嘘，你小声点，当心一会儿先祖显灵，一掌劈了你。不知后羿为何召唤本座？老祖显灵了，昊天老祖显灵了！乱哄哄的，成何体统？老祖，第41代子孙浩博见过老祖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如今昊天宗只剩我一位武王，无法与聂风抗衡。倘若他杀来，昊天宗将有覆灭之危。恳请老祖降下神令，助昊家渡过大劫，诛杀聂风。昊天令和昊天剑可曾动用？都用了，就连天元宗、邪王宗、血云宗和道阴宗也动用了宗门至宝。但聂风仅凭在炎荒秘境获得的一枚宝珠，就让我们功亏一篑。这也难怪，你们用的昊天令乃是仿制品。其真品还在本座身上，想必其他宗门的至宝亦是如此。那枚宝珠应该和真正的昊天令属同一个档次，此子已非普通武王能敌。但本座身在真武大陆，回九域大陆需耗时3年，穿越暴乱风海。这样吧，本座将虚灵功传授给你们。若有人能领悟圣意，本座的部分力量就会复临其体，斩杀一名武王绰绰有余。大道本虚，魂道本虚，虚则存灵，灵灭魂消。心持虚我，嗔痴皆无，心念清净。一罗，不错，武道根基扎实，天赋与本座在真灵境时相差无几。参见老祖，参见老祖。聂风，马
马上就是你的死期了。慢点啊！虽然已至真灵境巅峰，但似乎总有一道无形壁垒无法突破。难道九域大陆的元气能量对巅峰武王作用不大？难怪那些武王要去外域闯荡。看来我也该为出发去海外准备一下了。不知这张符纸炼化后会有什么收获？这里是……原来这张符纸的作用是把人送回炎黄秘境。不错，你能炼化炎黄符，证明你已经达到了真灵境巅峰。仅用7年时间，就从宿魂境中期修炼至真灵境巅峰，勉强可以了。传送回炎黄秘境有什么好处吗？你通过了秘境考验，有资格获得神级武道传承以及至宝真武神力。只是此前修为太低，无法承受神力压身，我这才赠予你炎黄符。等待今日你再次到来，便可接受传承，获得神力。真武神令是什么？是真武神王留下的宝物，一共有9枚。真武神王。我们所在的世界真武界，9域大陆只是次级大陆，真武大陆才是主大陆。这个世界是被真武神王所开辟的，真武神王留下9枚神令，若集齐9枚神令，就能开启神王秘境。哪里有他留下的宝藏和秘密？看来这位真武神王很强大呀。神王来自于神域，而神域则是无尽武道世界的终点。神域？那另外8枚神令呢？在真武大陆，神灵之间有特殊的联系，可以感知其他神灵的位置。为什么只留1枚在9域大陆？不清楚。听说神王陨落后，他的真灵神元会滋养这片土地，最终孕育出一位至强体质的天才武者。炎黄秘境就是为此而存在。如果是这样，把9枚神令都留在炎黄秘境中，不是更好吗？神王自有他的道理，武道之路注定坎坷。前辈说的是，不知神令和传承要如何获取？跟我来吧。此乃神武玉璧，上面是诸多神级武道传承。你将手按在上面注入真元，它就会给出最适合你的武道传承。九龙神火诀。九龙神火诀是玉璧中最强的几种武道传承之一，与你的神炎珠正好相配。好神奇的功法，若修炼到极致，就能在体内练出9条神火炎龙。此功法在神域艺术上乘，修炼圆满可称雄一方，足以纵横真武界。前辈，你刚才说九龙神火诀能配合神炎珠？神炎珠中有一门名叫炎龙9变的秘法，和九龙神火诀是一体同脉功法。炎龙9变，九龙神火诀可以修炼出9条神火炎龙，而炎龙9变就是每练出1条神火炎龙，神炎珠的威力便提升1层。等9条神火炎龙都修炼出来，就能发动完全威能的炎龙9变，可越级斩神。
好沉。这枚神令可有其他作用？炼化之后，你可拿它当神兵使用，其坚硬程度可攻可守，一般没几样宝物能抵得住它的撞击。不过，你最好先把它藏起来。如果让真武大陆的强者发现，你又没有足够的实力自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多谢前辈提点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不会动用它。炼化神令之后，你便可凭借炎黄符随时来此，还能带别人前来。不过一次只能带一人，若他能从玉璧上获得传承，也是他的造化。那到时候我多带些人来。不是任何人都有资格，至少也要速魂境巅峰才行，不然进入这里就会毙命。倘若以后遇到危险，我是不是也能随时传送到这里避难？可以，但传送的次数越多，距离越远，对神魂损伤越大。以你目前的修为，在九域大陆倒是没什么问题，若是离开了九域大陆就难说了。受教了。只有这样，才能更好的保护我的家人不受伤害。哎呦，恭喜恭喜啊！热闹啊，真是热闹啊！他们当真是郎才女貌，来了不少知名的人呐。你看，紫阳宗蓝云武王率紫阳宗主蓝化吉，紫阳宗圣主蓝雨嫣前来相贺。恭喜，您里边请。道阴宗赵灵阴武王率道阴宗主公运秋、道阴宗圣女公女瑶前来相贺。万剑宗剑精玄武王率万剑宗主剑空尘、万剑宗圣子剑流风前来相贺。里边请。都是各派的。恭喜恭喜。语言，对不起，这一世我们注定无缘。吉时已到，行礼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夫妻对拜。聂风，出来受死！他们果然来了。若冰，等我片刻。小心。不用担心，聂风会没事的。浩一龙这么快就突破真灵境巅峰了？哼，我看其中必有猫腻。风儿，不可轻敌。不对，他不是浩一龙。黄大师，这是何意？他不是浩一龙，还会是谁？如果我猜的没错，他应该是被昊天老祖降下的圣意附体了。我说浩一龙今天的气质怎么与以往不同？没想到九域大陆还有第二个真阳之体。他居然没认出我。
我该叫你浩一龙还是浩天啊？哼，本座创立昊天圣宗2000余年，又在真武大陆建立昊天宫，现为昊天公主，9重大圆满圣君，距离天命帝君仅1步之遥。诸位，聂家需要开启阵法御敌，还请先回避一下。等真阳剑主斩了来敌，关闭阵法，再请各位出来。聂风再强，恐怕也难与昊天老祖匹敌。到时候，哼，将贵宾驱赶出门，这就是聂家的待客之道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若不离开，就是与真阳剑主为敌。我会立刻开启阵法，将你镇杀。剑灵峰，你一个新晋武王，也敢在本王面前放肆？哼！袁天劫，你这是在自取灭亡！在聂府造次，先过老夫这关。本座面前可容不得你分心。袁湘尘，你若不妄动，还有一条生路。小陈，旗下聂天侯，昊天老祖就会放过我们。自量力！暗域冰尘宫，天极武王，洪方宗主，我夫君不计前嫌，邀你们参加婚礼，你们却想借机趁火打劫，真当我聂言二家好欺负吗？太阴并刃！怎么可能？昊天，你已离开九域大陆这么多年，又在真武大陆另建势力，你子孙后代的错误与你无关。你若现在就离开，我便不会迁怒在你身上，不然我们就不死不休。聂风，你算什么东西，敢对昊天祖师口出狂言？聂风，以你目前的实力，想与本座不死不休，简直是天方夜谭。你若真能来九域大陆，为何不亲自来，非要将精神意志附在别人身上？昊天剑塔里，我已经斩杀过你的精神意志，我不介意再斩杀一次。好，很好，本座现在就灭了你，再将聂家夷为平地。残阳落日。
风的剑势更胜从前了。聂风这小子怎会如此难缠？难不成他又拿到了什么超世功法？震！好！老总，本座又没败，都给我退下！小子，如果任你发展下去，将来不会亚于本座。可惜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好强的剑意！无声的剑道意志，竟强大如此。可惜，剑意只是实力的一部分。以你现在的状态，想杀我，还差得远。哼，本座倒要看看，在绝对的威压下，你能扛多久？正义极光，阳耀天。圣剑3元，烈阳逐海，竟能将本座逼至此种境地，很好。昊天九变，真阳灭世。受死！真阳焚尸！怎么可能？放血精炎！啊！撤！既然来了，别走了！我没事，等会儿你先回房，我来招待大家。嗯。感谢大家前来赴宴，聂某敬诸位一杯。
真阳剑主不计前嫌，邀我等前来，甚是宽仁。往后若用得着在下，尽管开口。你们也是迫于形势，我理解。只要今后各位与聂家交好，就是我的朋友。自然。能与真阳剑主交好，是我等的荣幸。是啊。既如此，往事不必再提。关于昊天老祖，我还想了解更多。你们可知他的年龄？大概2800余岁。圣胎境共分9重天，寿元可达3000年。昊天至今未死，说明修为至少是8重天。依各位看，他回这边的概率有多大？在无边海域尽头有一座真武大陆，那里规则圆满，武道昌盛，昊天应在此处。而我们这里规则不全，对武圣压制很大，中间还隔着无法飞行的暴乱风海，过来只能乘船，起码需要3年。以他的个性，多半会回来。我一个人还好多，其他人就……他不会亲自来，很有可能先派圣胎境1重、2重的武圣出手。看来必须早做准备。这一天我等了上百年了，今天终于如愿以偿。说什么傻话呢？我们认识不过10余年，哪有100年之久？其实，我曾经做过一个梦，梦里是我的上一世，我遇到了你，遇到了师父他们，经历了很多事，最后，我又失去了所有人，就连我自己都含恨而终。我们是怎么认识的？那是大雪纷飞的一天。什么？你和蓝雨嫣成亲了？他对我有再造之恩，但我对他只有感激之情。在我心里，唯你一人。真的？我若有半句虚言，不得好。不许你咒自己，我信。后来，蓝化阳企图夺舍于我，好在我拥有神炎珠，实力更胜一筹，逃出了紫阳宗。从那天开始，我被昊天宗和紫阳宗联手追杀，剑灵峰身死，我在雨嫣的帮助下才得以脱身。他当时劝我逃往海外，远离纷争。可是，你的仇，师父的仇，剑灵峰的仇，我不可能放下。如果能放下，或许你可以跟他幸福地度过余生。没有如果，我不后悔自己的决定。之后，我耗费数年成就武王，杀了昊一龙，被8大宗门合力围剿，最后跳下绝天崖。无论这梦是真是假，如今我们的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，那些不愉快的事情，就让它烟消云散吧。昊天宗不会善罢甘休，这个祸端必须铲除。你有什么打算？我准备借用炎黄秘境的机缘，尽快增进实力，而且也要帮你们共同提升一下。只是那个地方每次只能带1人，
而且是宿魂境巅峰的尊者才能进入。看来我得尽快修炼到宿魂境巅峰。冰禅宗的寒玉宫是一处宝地，如果能在那里修炼，将事半功倍。明天我们去一趟。还有一事。何事？前世我有愧于语言，我想带他去炎荒秘境，作为补偿。我相信你的为人，你做主就好。谢谢你，若冰。弟子给师尊请安。你们终成眷侣，为师就是寿元将近，也没什么遗憾了。师尊若能突破武王，寿元还长着呢。激活此符，就能去炎荒秘境，那里有我为师尊准备的礼物。哦，到了那里，师尊定能突破，成为武王。此话当真？这是神武玉璧，只要将手按在上面，就能获得一门至少是地阶的武道传承。世间竟有这般惊世骇俗的功法！师尊，我们回去再闭关修炼。恭喜师尊！烈风，这次真是托了你的大福啊！若非师尊鼎力相助，就没有弟子的今天。这些都是应该的。若冰，师尊接下来要闭关，我们先告退吧。有了这丹元地火诀，我的修为定可以突飞猛进。公子，夫人。剑大哥是前辈，叫我若冰就好。那可不成，我现在是聂家总管，礼数不能丢。剑大哥随意就好。我们这次来，是想请剑大哥再守护聂家一段时间。公子救我于水火，又助我突破武王，只要你愿意，我会用剩下500年寿元守聂家平安。剑大哥客气了，这500年不能白忙。我送你一个突破武圣之境的大机缘。有这种好事？你跟我来。按照我刚才说的，去试试吧。真是地阶武学！公子大恩，剑灵峰没齿难忘，将来定会守护好聂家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有劳剑大哥了。一会儿我和若冰要去冰禅宗，家里的事就交给你了。你说
他们会答应借寒玉宫吗？哼，我自有办法。二位刚刚大婚，怎么有空来我冰禅宗？实不相瞒，在下想借贵宗的寒玉宫一用。开启寒玉宫的代价极大，恐怕我们不白占好处，会用一门地阶功法做交换。圣阶已属难得，如果真有地阶功法，那可是天大的福运。只要答应条件，我现在就能给你功法。得罪了。将真元注入其中，倘若资质够好，领悟出神阶武学也有可能。真是地阶武学。这次交易，仙子可还满意？满意，自然满意。那就好。不知现在开启寒玉宫能维持多久？最多5个月。足够了，我马上带你出去。请去吧，修炼到速魂境巅峰。姬前辈，我还有要事在身，不便久留，告辞。这不，雨嫣来了。聂公子此来，可是为了先前赌约一事？不错。雨嫣愿赌服输，有什么要求尽管提。蓝云武王，能否让我俩单独谈谈？当然可以，只是还请剑主高抬贵手，不要让他做不可能完成的事。放心，我有分寸。公子想让我做什么？先带你去个地方。这是哪儿？这是神武玉璧，你把真元注入其中，就能参悟里面的武道传承。这就是你想让我做的事？做完即完成赌约。好。神阶武学，天生的火灵道体，还拥有武神之姿，不错不错。荒灵前辈，这紫焰神火诀跟我的九龙神火诀相比，哪个更厉害？不分伯仲，
都是霸道的火系功法。若是双修，神火真元互相熔炼，好处更多。前辈误会了，我们只是普通朋友，而且我已经成亲，怎能与他人双修？你能带着女娃来，可见关系非同一般。双修有何不可？前辈，这种玩笑可开不得。哼，没劲。前辈就爱开玩笑，你不必在意。我带你来是看你天资聪颖，若能获得强大的武学传承，将来定能有一番作为。我输了赌约，却成了受益人，这份恩情我受之有愧。其实，算了。虽然兰花阳算计我在先，但他终究是语言的父亲，这一点无法改变。在我看来，你是一个值得真心相交之人，对你好也是出于这份欣赏。原来只有欣赏吗？我们回去吧。无论什么原因，我都对你心存感激。日后若有机会，必当回报。这珠子中封存了我的一丝神念，若遇危险，可将其摧毁，我必来相救。你这是在保护我？是。我先告辞了。他让你做了什么，竟如此高兴？没什么。真阳剑主是世间1等1的天之骄子，但是他已和冰神一仙成婚。你是我们紫阳宗的未来，可不要为一点小恩惠，变成了他人的陪衬。我明白，但是师父，他刚才送了我一个神阶传承，可不是小恩惠。神阶传承？传说只有几个至强势力有神阶武学，而且皆不外传，他怎会轻易相送？我也不清楚，但那门神阶武学我已学会，等融会贯通，再将其赠与师父。罢了，你们年轻人的事，我越来越看不懂了。如果有机会，你跟在他身边也不错。您刚才不是说不要变成他人的陪衬吗？真阳剑主又不是一般人，不说了，你赶紧修炼吧。公子，见过公子，见过公子。真是惨。是啊，见过公子。公子来了。公子，浩一龙杀了你师兄黄哲彦，今早派人将尸体送了过来。他怎么敢？师父呢？他想找浩一龙拼命，被我拦下来了，现在正在守灵。另外，浩一龙要公子3天内前往昊天宗，否则每过1日就杀一个药王峰的弟子。他想逼你自投罗网，去不得呀！大师兄从未有过背叛之心，昊天宗如此做派，简直丧尽天良。此仇不报，誓不为人。公子打算怎么做？自然是斩了他的圣意附体。昊天老祖如今附在浩一龙身上，加上还有昊天剑阵，恐怕难以应付。除非真阳剑诀能再提升一个层次，或可一提。听说道阴宗的大道天音听上一曲能快速提高悟性，要不要找他们帮忙？大道天音，等我击败过师兄后，就去道阴宗。雨瑶刚刚闭关，不成武王不出关，所以为表诚意，
我会送他一门地阶武学，助他立刻突破。而且，我也需要他先突破武王，再吹奏大道天音。看他模样，不像说笑。既如此，我这就传他过来。见过真阳剑主。时间紧迫，我直接带你去拿传承。雨瑶，这是哪里？炎荒秘境，那是神武玉璧，将真元注入其中，就能得到地阶武学。我有求于你，没必要耍诈。剑主误会了，我只是有些受宠若惊。是神阶音律武学。恭喜！竟有人配得上神龙八音，真是难得，难得呀！这位是秘境之灵前辈，公子大恩，雨瑶铭记于心，今后定会涌泉相报。小子，你要是跟他神念双修，就能共领道境，可喜可贺呀！前辈，你怎么老没个正形？我跟他不是那种关系。哼，年少不知双修好，一个人的力量哪有两个人的？他就是这个样子，你别在意啊。我马上尝试突破。以他的资质和毅力，将来定会成为大陆1等1的高手。玉箫仙子，接下来就劳烦你了。剑主客气了，叫我雨瑶就好。不过在开始前，必须先说明一些事情。通常武者的悟性分2个部分，一是神魂强度，2是神魂状态。简而言之，神魂越强，活跃度越高，悟性越好。这个我懂。而神魂的强弱取决于神念因子的数量。神念因子不会无故增多。大道天音的原理是将我和你的神念因子相结合，形成新的神念因子。而新的神念因子最多存在12个时辰。也就是说，听完大道天音，我只有1天时间处于悟性暴涨的状态。这不就是神念双修，一起修起来嘛！道理是这个道理，只是……总之，练成以来，我还从未与人吹奏过。眼下解决昊天宗是第一要务，相信若冰能理解。请开始吧。
武王的神念因子极限是1000年，你就有1800年。神魂越强，蕴含的神念因子也越多。等你修炼至真灵境巅峰，也会有1800年。可我现在只有180年，要与你这么多神念因子结合，估计得费一番功夫。事急从权，接下来辛苦了。我尽力了，你的悟性提升状态只够维持1天，抓紧时间吧。又来知道三阳灼胜，可与武圣一战。雨瑶，雨瑶，看样子不休息个1、2天，是恢复不过来了。雨瑶这是怎么了？他已突破武王，只是吹奏大道天音后，神魂过于疲累。我还有事，告辞。老总，聂风还没来，药王峰的人杀还是不杀？杀！他们入宗已久，做了不少贡献。倘若就这么杀了，恐怕谁敢对浩家不敬，都杀又何妨？要不是黄景川没有后人，他们也不会遭殃。要怪，只能怪他们自己眼瞎，非要和叛徒做朋友。他来了，昊天，滚出来！胆子不小啊，敢直接进入主峰。我既然敢来，就不怕昊天剑阵。像你这种暴虐成性、残害无辜之人，今天必须死！弱者活着也是浪费粮食，本座这是在成全他们。聂风，此剑阵由本座亲自操持，武圣都休想夺命，你就乖乖领死吧！死了，只会是你这种丧尽天良之人！昊天剑阵有山川之力为依傍，看你能撑多久！就这点能耐吗？真阳剑诀第5式，三阳灼胜，让你见识见识剑阵真正的威力。斩！怎么可能？才几日，他
他怎又创出如此强大的剑术？昊天剑阵生生不息，你只有力竭而亡一个下场。既然你有自信，那再接我一剑，真阳本体！三阳灼身！这具肉身已毁，还不赶紧离开！小子，你是聪明人，不如你拜本座为师，以往恩怨一笔勾销。将来本座定会把你培养成天命境武帝。你现在什么境界？圣胎境9重圆满，离武帝仅一步之遥。原来还在圣胎境，那好办多了。是我后世先对不起你，叛宗之事，本座可以既往不咎，但是黄景川不行。皇家始祖答应本座，他的后人将世代守护药王峰，可惜黄景川没做到。只要你将他的人头奉上，你笑什么？我笑你离开大陆这么久，居然连武帝都没修成。还敢大言不惭收我为徒？你在真武大陆，成为武帝才能雄霸一方。你那个小小昊天宫，我可没兴趣。放肆！你杀我大师兄，注定我们毫无和解可能。现在，你这道意志该消失了。本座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老祖啊！昊家人听着，今日之内，全部离开昊天峰。其他4峰弟子，你们去留随意。从今往后，昊天宗更名为4灵宗。谢谢真阳剑主。岂有此理！师尊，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，竟敢灭我圣意，断我传承！我定要他死无葬身之地！何人敢如此大胆？就是那个聂风，你们袁家也有武王栽在他手里。聂风是真阳之体，如果放任不管，又会是一个蓝道真，必须尽早诛杀，免除后患。眼下哪位圣者有嫌？从这里去九域大陆来回6年。但5年后就是龙元谷开启的时间，那将是师尊突破武帝最后的机缘。届时，龙元草之争势必与飞龙山有一场大战。若把宫内圣者派走，但聂风不死，我心情难长。让老七去吧，他是2重武圣，在龙元草之争上派不上大用。以申屠茂的实力，对付聂风绰绰有余。命他即刻出发。去九域大陆。是。
若冰怎么还没回来？会不会出事了？走，我现在带你去炎黄秘境。若冰，把手给我。好。果真是身兼武学。不错呀，又是一个和你绝配的双修之体。哟，莫非蓝雨嫣和你也很相配？蓝雨嫣是那个火灵道体，还是那个吹箫的？还有一个吹箫的。我需要宫羽瑶的大道天音，助我创新的剑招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丫头音律天赋极强，和这小子神念双修给了他不少好处。倘若你俩双修，也有很大好处。前辈，您再说下去，我就彻底洗不清了。反正哪个都与你相配。他就爱开玩笑，你别当真啊。好啦，咱们这么久没见，你快跟我说说这几个月发生的事。好。这么多神阶武学现实，皆和你有关，我越来越好奇你的未来。天元宗被灭门了。天元宗上有一位武王，怎会突然灭门？听说是一头百丈黑蛟，应该是海域妖王。海域妖族如此卑鄙，我又怎能坐视不理？天元宗被灭门，看来是昊天宗覆灭引起的连锁反应。海域妖王是趁天元宗元气大伤，才会突然来袭。之前昊天宗和天元宗强盛，妖族有所忌惮。四灵宗有危险，你师尊已经赶过去了。仅师尊一位新晋武王，恐怕难以应付。若冰在闭关，你立刻开启九阳大阵。我去四灵宗，如有情况，随时通知我。好。是海域妖王。大陆向来禁止海域妖族踏入，他怎会只身来此？难道天元宗无人作为吗？看来天元宗凶多吉少了。海外圣道开启在即，人妖二族的争斗自然激烈。先前因为昊天令，各宗武王被紧急召回，估计海外防线出了漏洞。竟然是黑蛟王，他很强吗？巅峰妖王，相当于真灵境巅峰武王。他生性残暴，喜好屠戮人族。快向真阳剑主求援！
黑蛟王来袭，速来支援！去了紫阳宗。此处竟有如此角色，不错不错。美人儿，待我办完正事，你做本王第109位夫人如何？两族先辈早有约定，海域妖族禁止踏足九域大陆。你是想引起两族大战吗？强者才有资格谈约定，现在的人族谁能挡我？当年你紫阳宗武王蓝皇斩我兄弟，我今天就灭了你们，为他报仇。武王蓝皇虽已仙逝，但人族有新的人杰，再不管，只会落得和你兄弟一样的下场。废话真多。紫阳化棘手，焚天剑落。死吧！紫阳化棘手。秦晋武王居然能接本王的雷刀！紫阳宗容不得你撒野！小丫头，有两下子！尽量拖延时间。堂堂妖王欺负我一个弱女子，算什么本事？你若能打败我的如意郎君，我便随你回去，如何？如意郎君，哪个宗门世家的小子？他本是昊天宗弟子，现在已自立门户。至于世家，出自清河湾聂家。没听过，是新晋的超凡世家吗？非也，聂家是普通的凡武世家。一个小小的凡武世家，能出什么天才？他22岁就成为了宿魂境尊者，比昊天都快，怎么可能？你故意拖延时间，是在等援兵吗？怎么，害怕了？你少激本座，先擒了你再说。焚天剑落。实力不错，但还差得远呢。束手就擒吧！做梦！斩首真元，你不要命了吗？多说无益，决一死战吧！雨烟，愚蠢！
算就把你打成废人，带回去慢慢享用。哼！渺小的人族，承受本王的愤怒吧！用紫阳镜。紫阳妖天。渔船。防御力不错，但他护得了你，护不了整个紫阳宗。糟了！休想伤紫阳宗一人！我看你能坚持多久！停住！结束了。进犯人族地盘，你找死！哪儿来的巅峰武王？报上名来！真阳剑主聂风。他就是小丫头说的那个人杰，占不到便宜，撤！雨燕，你来了。就现在！孽畜！紫阳化棘手！本王死了你！
乃血杀妖圣座下之人，你若杀我，大人定会灭你全族。犯我九域大陆者，杀无赦。昊天剑！真阳剑主，语嫣快不行了。真元流失的好快，他怎么样了？本源受损太多，非凡药能救，必须有集天地之精华，可转生死的圣药。圣药罕见，世间难寻。对了，有一个地方肯定有。哪里？海外圣岛。圣岛？圣岛每隔300年开启一次，里面天地元气充沛，有众多灵草灵药。算算时间，距离下次开启不到2年。我先带他回聂家，再去圣岛寻药。放心，我会尽力护住语嫣，保证她的本命元气不散。我从未踏足海外，此次圣岛之行，还需蓝云武王同去。我明白，等我伤好了，就去清河湾找你。多谢真阳剑主，语嫣就拜托你了。但愿语嫣能度过此劫。语嫣情况如何？若冰已用太阴真气封了她的经脉，撑几年不是问题。距离圣岛开启还有1年多，我们大概什么时候出发？海外灵气充沛，适合武王修炼，更适合疗伤，最好立即前往。好，我来带路。我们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劳烦剑大哥了。我一定护好聂家。走吧。咱们飞了一整天，你们竟然脸不红气不喘，真元当真浑厚。我送你一份武道传承，可以减轻些压力。真的？当然。那就谢过真阳剑主了。蓝兄有何收获？托真阳剑主的福，获得了地阶武学大日炎地诀，可喜可贺。蓝兄将来定能成为天命武帝。借你吉言，咱们共同努力。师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天色已晚，大家暂歇一夜，明早再出发吧。蓝月岛是海外第1大岛，有不少人族居住，武王数量也很多。其中最强大的莫过于巅峰武王蓝月岛主和千机岛主。听说千机岛主擅长机关术，却因个性孤僻，鲜少与人来往。不错，蓝月岛主就不同了，他热情好客，为了对抗妖族，建立了蓝月联盟，
此外，蓝月岛主和我紫阳宗蓝家，都是祖师蓝道真的后人，算是亲戚。蓝云兄，许久不见，你的修为竟已至真灵境后期，真是进步神速啊！侥幸而已，岛主谬赞了。这位是我前几天信中提到的真阳剑主聂风。你就是斩杀了黑蛟王的聂风，如此年轻，真乃人族之幸。老朽蓝阳有礼了。久闻道主大名，今日得见，亦是在下的荣幸。这位是内人颜若冰和师尊黄景川，以及她是我族圣女蓝雨嫣，被黑蛟王所伤，有性命之危，急需圣药救治。这个黑蛟王也太可恶了！各位尽管在我这儿住着，等圣道开启，我也会出力，助你们拿到圣药。聂风感激不尽。这类灵气着实能遇，短短1年，我就突破了真灵境中期。看来当初的决定是对的，只有变得更强，拿到圣药才更有把握。真阳剑主，大量妖王即将登临，争夺圣岛归属权的大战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这么快？你先前说的规则可否详细告知？圣岛每次开启只能进9人，按惯例会有3场比试。胜方得所有名额，败方不得再染指圣岛。妖族的实力可有变化？人族这边，你我千机岛主都是巅峰武王，而妖族的巅峰妖王只剩玄蛇王和血杀王。好，其中一个巅峰妖王交给我。这次比试，圣岛有这么多武王参赛。对啊，对，这次一定能赢。这位便是千机岛主。见过岛主了。你斩杀了黑蛟王，不错。一会儿好好表现，让老夫开开眼。恭迎血杀大圣！怎么可能？血杀王竟然突破了妖圣！这还怎么打？这下进圣岛没戏喽！本座游历期间，偶遇极北之地灵泉喷发，要不是它消失得太快，本座还能更强。灵泉，传闻地极深处蕴藏着无比精纯的元气，能大幅增进修为。地极元气虽然数量多，但只会主动喷发，又被称为地灵泉眼。地灵泉眼极为罕见，这厮当真走了大运。走大运的可不止我一个。
支持沙王举离妖圣，也仅半步之遥。你就是杀了黑教王的聂风。没错。这笔账，我过会儿好好跟你算算。乐意奉陪。第一场，你们谁出战？本王先来吧。他就是玄蛇王。宫羽瑶，代表人族出战。此战关乎圣岛归属，武王中期就不要捣乱了。姑娘，玄蛇王实力高于黑蛟王，还是交给我等解决吧。现在的年轻人，毛子。我倒觉得，由羽瑶出战，胜算更高。你觉得他比我和蓝阳都强？我只是觉得，他比我们适合对战玄蛇王。羽瑶的实力，不在巅峰武王之下。好，我倒要看看，他有什么能耐。那就让他一试。道阴宗宫羽瑶，请赐教。多美的人呐！本王真怕一不小心就把你的漂亮脸蛋儿抓花了呢。出招吧！既然你找死，本王就成全你。看你能撑多久！他竟能和玄蛇王旗鼓相当！他还没拿出真本事。玄蛇王，别玩了，赶紧用真身撕了他！小丫头，做本王的食物吧！想破本王的鳞甲，下辈子吧！
我认输，我认输。第一战，人族胜。哇！赢了！小鹿子真的漂亮！赢了！竟然败在中期武王手中。他的实力的确在巅峰武王之上，还不是因为你太弱了。若本王出马，妖族必胜。啊，后生可畏呀！老朽眼拙，多有得罪，还望谅解。下一场，谁来？通过修炼丹元地火诀，我已成为武王，该为人族出。我来。啊！朔冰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战况，顺便为人族尽一份力。你不是本王的对手。本王要战的人是他。你没资格让他出手。我是他娘子，颜若冰。此女不可轻视。哼，他再强，也只能是本王的手下败将。看你能挡几拳！没想到真阳剑主的夫人也如此厉害，当真是天生一对啊！本王要将你碎尸万段！群星刺天！太阴玄冰镜！本王乃水中霸主，但离水无法发挥全部实力。你若有胆，就入海一战。那你更无胜算。借得人间一场雪，冰封汪洋百里波。啊！夫人厉害啊！比我都狼狈，还好意思说我丢脸？太好了，3局2胜，圣岛属于我们了。没想到冰神一仙如此厉害，
什么锯齿鲨王，不过是个笑话。笑够了吗？沙万雪，我族已胜2场，赢得了圣岛归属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做梦！你什么意思？难不成想破坏自古定下的规矩？规矩，当我者，杀无赦！你想毁约，也不看本王答不答应。敢在妖圣大人面前造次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打服他们！只要妖圣大人出手，你们都将死无葬身之地。就是葬身之地！真阳剑主，口气不小啊！不知你的实力配不配得上这份勇气？尽可一试。好，本座今日便亲手杀了你，以为黑蛟王在天之灵。好强的剑势，这根本超越了巅峰武王该有的实力啊！王再厉害，也不及妖圣大人一根毫毛。妖圣大人必胜！你比我想象的更加不堪一击。残阳落日！太弱了，怎么可能？哪里逃？入了海，就是本座的天下，你10辈子都追不上。春雨，真阳剑主，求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我这条狗命吧！你刚才不是还说要杀了我们所有人吗？都是气话，不能当真啊！我修炼至此不容易，你就放了我吧。哼，放了你，让你继续祸害人族吗？那就别怪我拉人陪葬了。如你这般暴戾资虽之人屡教不改，在圣地为非作歹，伤害无辜之人，那就休怪我！
血杀妖圣，破坏规矩，威胁我人族性命。如今落得这般田地，纯属咎由自取。比试已结束，你们只要遵守约定，认可圣岛归人族所有，就能安然离去。倘若你们往后敢对人族有任何妄想的举动，严惩不贷。我们走。没想到入了海，仍是你技高一筹。师弟总有很多惊喜。不算惊喜，只能说他太轻敌了，所以姑且算是我好运气吧。真阳剑主当真令我蓝某人长见识，有你真我人族大幸也。的确，放眼9域大陆，真阳剑主可谓是古今第一人。各位谬赞。对了，圣岛那9个名额，你看？我、若冰和雨瑶姑娘，还有蓝云武王，其他人，二位可自行决定。那除我俩外，再挑几个武王后期，让他们各自对决，选实力最高的3位。如此甚好。血杀妖圣的躯体，你打算如何处理？我准备用他的精血炼制丹药，其余的见者有份。此话当真？在下想取些妖圣之骨炼制宝器，到时候自留一套，余下皆赠与真阳剑主。在下也想取一些妖骨，真阳剑主有什么条件，尽管开口。二位自行商议。至于条件，就当欠我一个人情。若有机会，还与清河湾聂家即可。多谢真阳剑主。这枚血晶丹是用血杀王的精血炼制而成的，虽能弥补精元亏虚，但还是治不了生命本源的损伤，至少没有性命之余了。雨嫣，雨嫣，你终于醒了。聂风。师尊，醒了就好，我们一定会为你找到圣药，祝你破而后立。不错，有了圣药，你就能恢复如初。放心，我们都会全力以赴。算我一份。有劳诸位费心，雨嫣感激不尽。岛主深夜造访，有何要事？圣岛牵扯势力众多，我思来想去，有必要向你说明一下。哦，圣岛与其说是岛屿，不如说是进入圣境空间的入口。这个我知道。圣境内灵气充沛，修炼1年，可抵外界10年有余。不错。但通往圣境空间的入口却不止圣岛，暴乱风海的元武岛屿、灵武岛屿和天武岛屿也能进入。言下之意，我们需要和这些岛屿的武者竞争。其中，天武岛屿实力最强，坐镇的武道世家为宗室、符氏和风氏。族中最强者为几重武圣？皆为3重，而且3大世家支脉也在灵武岛称雄，海域航线都掌握在他们手中。那元武岛屿呢？元武岛屿规则压制最大，能长久停留者基本都是1重武圣。整座岛屿有几位1重武圣？共9位，4位人族和5位妖族，他们建立了9圣联盟，和我们是贸易伙伴。话说，天武岛屿和灵武岛屿就没有妖族圣者吗？有，
是因为三大世家的关系，妖族大多退居四周海域，只有天武岛屿范围有4大妖圣势力。4大妖圣？对，他们每一个都是3重妖圣，被称为东螭、西贝、南蛤和北鄂。这称呼倒有些意思。他们当中，就属3眼巨蛤最强，不过他再强也不敢挑衅3大世家。他日真阳剑主前往真武大陆时，需多加小心。我明白。万剑宗武王剑经玄，你们已熟识。这2位是海域武者毛虫、刘毅。既然人已到齐，那就出发吧。等到了4时，迷雾便会散开，我们就能登岛传送至圣境空间。进入后仅有1年时间停留，大家好好把握。是圣岛。登岛。没有规则压制，加上灵气充沛，果真令人身心舒畅。先去鹰嘴峰汇合。为何偷袭？在下9圣联盟爱胜，想试一试这位兄台实力，并无恶意。冒失之处，还望谅解。再有下次，定斩不饶。9圣联盟就如此嚣张，可见3大世家之人只会更猖狂。难道是弱兵？本王乃宗室少主宗恒，只要你跟了我，往后有享不尽的福气。我已成亲，夫君为当世精彩，可不是你这般沉溺可比。当世精彩？本王37岁成就武王，不足100岁便至巅峰。如今距离圣境仅半步之遥，他算什么东西？他的能力堪比日月，你在他面前根本不值一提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本王这就拿下你，治治你的嘴！夫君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他们伤不了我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厉害角色，不过是个巅峰武王。武圣不出，少主天下无敌，大可就地斩了他。不错，正好可以断了此女的念想，乖乖从了少主。好主意，小子，
场，算你倒霉！山石印。蠢货！这怎么可能？他居然单手举起了圣冰山石印！一个巅峰武王，怎么会有如此强的肉身实力？这一定是妖法！礼尚往来，你接我一击。少主，我来助你。寒阳落世。且慢！我乃天武岛宗室少主宗和，还请阁下高抬贵手。我不管你是谁，调戏我夫人，又想杀我，必须付出代价。我刚刚是轻浮了些，可动手前我不知道她已嫁人，而且是她先动的手。谁让他嘴巴不老实？宗室一族实力强横，还是不要结下死仇的好。下不为例，赶紧滚！总有一天，我会胜过你的。来这里之前，我被一名9圣联盟的武王偷袭，也不知其他人是否安全。没想到他们如此好斗，我们抓紧时间先会合。是蓝云武王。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赶紧滚！蓝云武王好威风，多亏真阳剑主赐得机缘，否则我孤身在此，恐怕凶多吉少。客气了，你配得上这份机缘。你们就不要互相恭维了，其他人还等着呢。玉瑶，只有你一个吗？是。你们可是遇到了麻烦？不值一提。这里灵气充沛，不如大家一边修炼一边等吧。发生何事？我和前几岛主碰面后，遇到了灵武岛封氏的巅峰武王，发生了点小摩擦，好不容易才甩开他们。要不是提前用圣妖之骨强化了傀儡，我们估计很难脱身。武岛封氏简直蛮横之极，我险些栽在他们手里。毛虫和刘毅还没到，该不会……我们再等一日，还没到的话，
只能边找药，边搜寻他们的下落了。这边还有那边，分头行动。本王乃灵武岛宗展，敢问阁下是？无边海域蓝月岛主蓝阳。原来是无边海域，正好我们队里有2个来自那里的武王，你也过来加入吧。原来是你们抓了毛冲和刘毅，想找帮手，做梦！中罡咒，一个巅峰武王怎会有如此实力？这不可能！你是谁？为何伤我同伴？灵武岛宗展，又是宗室，真是冤家路窄。哼，我们少主可是半步武圣，拥有圣兵圣甲，杀你们易如反掌，还不赶紧磕头赔罪？真阳郡主，蓝月岛主。哟，少主，这帮人不服管教，还请您出手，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宗展有眼不识泰山，一切都是误会，请真阳监主高抬贵手。少主，他不过是个……不想死就闭嘴！你们无故扣留毛冲和刘毅，必须有个说法。不过相谈甚欢，多留几日做客罢了。二位想怎么处置，尽管开口。算了，除了被迫寻药外，我们也没什么损伤。我朋友心善，不与你们计较。但是，此类事情，我不希望看到第2次。放心，往后在圣境空间，但凡遇到无边海域之人，我们都会退避三舍。告辞。他们可曾为难你们？其他人还好，就是那个宗展，下手忒狠。可人家毕竟出身宗室，我们不宜与之结仇。少主，那个真阳剑主究竟有什么本事啊？能让您如此迁就于他？哼，他实力很强，不是一般的巅峰武王。总之，现在的我还不是对手。可是咱们宗室一族称霸整个暴乱风海，如果此事传出去，这……你不说，我不说，他们几个不说，谁会知道？圣境空间总有关闭的时候，他早晚会来暴乱风海。到时候，哼！据我所知，有5队人进来寻找圣药，不会被他们捷足先登了吧？你呀，关心则乱。圣药不是寻常灵药，哪那么容易被人采摘？无论如何，哪怕掘地3尺，也要找出一株疗伤圣药。有一片区域我们还未去过，圣药会不会在那里？你是说那片禁地？听说那里很凶险，几乎无人踏足。不错，历代先辈也警告过，里面有难以抗衡的圣级妖兽。这片禁地是最后的希望，我必须入内一探。我和你同去。我也去。我理解你们的心情，不过万一遇到高级圣兽，就是九死一生，还是慎重些好。千级岛主说的不无道理，也许一个人进去胜算更大。
人多了反而不好逃生。我们夫妻一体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能看你孤身犯险。我的音律中有御兽之道，一定能派上用场。雨烟是我弟子，不管怎样，我都得尽一份力。有若冰与瑶同行即可。蓝羽武王，你带领大家继续在外搜寻吧。真阳剑主说的对，分头行动比较妥当。也只能如此了。这种压迫感，类似绝天涯的净空法阵。眼下只能步行。什么东西？难道是圣兽？不敢正面出击，想必实力不强。咱们继续走，保持警惕。堂堂圣兽，何须藏头露尾？区巅峰武王，反应倒是敏锐。1级圣兽，血眼银狼。这里已经很久没有人族武王踏足了，你们当真胆大！我们此来只为寻药救人，还请行个方便。圣药稀有，怎么可能分给人族？乖乖做本圣的盘中餐吧！小心！果然难缠。人族，本圣死了你！只怕你没那个本事。三阳灼圣，怎么可能？撤！哎，穷寇莫追，可有受伤？多亏雨瑶妹妹出手牵制，否则我一个人很难应付。我俩合作才能勉强应付，你却能凭一己之力退敌。侥幸而已，他们受伤不轻，应该不会再来。咱们继续前进吧。净空之力仍在，看来只能爬上去了。休息一下再走吧。
似铁非铁，似石非石，也不知是什么材质。怎么了？才轻敲2下，我的箫上就出现了一道裂痕。如此坚硬，岂不是堪比圣阶金属？此剑乃昊天剑仿品，怎么说也是圣兵，难不成这石头是地阶矿石？这片地方就是一处宝藏。有趣。可惜了，这么好的东西带不走，哪怕一小段，也能打造一件地兵。那边似乎有什么东西，好像是座宫殿。走，去看看。无法用神念探查，一会儿上去小心些。如此温热，难不成里面有地底熔岩？说不定圣药就在里面。我先进，你们2个留意后方。刚才那道雷声，似乎蕴含音律攻击，感觉不太像，但的确对神魂有影响。既然进不去，还是继续往上走吧。丹神殿。不好，是2级圣兽。阳耀天。三阳灼圣。圣兽法相，大家当心！这家伙好生厉害，再厉害也会有破绽。本王到此，只为寻圣药，
还请阁下让开。大言不惭，对手这就将你们排成肉泥。你们退下，我来对付他。只怕你没这个本事。凤凰异火的确非凡，可惜根本伤不了我。你高兴得太早了。我要将你碎尸万段！还要拼命！只能动用那些宝物了。这是什么宝物？你没资格知道。夫君，没事，消耗过它，休息一会儿就好。怎么突然地震了？不对，这座山是活物。神龙。难不成刚才的山洞是他的鼻？神龙为何会出现在这里？莫非此地是神域的一部分？我看不像，我们赶紧离开。小子，你身上有真武神令？果然是他。晚辈无意打扰您的清静，望前辈恕罪。你向我赔罪？你有主令在手，或许你就是他，我哪敢让你赔罪？此话怎讲？若你是他，将来自会知晓。你来这儿是为了圣药起死回神丹？正是。那东西就在丹神殿中，能不能拿到，全看你的本事。前辈，圣药当真能令人起死回生，修复生命本源？不止如此，还能助人快速突破圣胎，问鼎天神。居然这般厉害！当然，即便放眼神域，
它都是无价之宝。动用神阶武学就能进入丹神殿，你们抓紧时间吧。多谢前辈。连成神后的神丹都有记载，果真是本神书。你的丹道天赋本就出众，有了它，将来必能成就丹神。奇怪，起死回神丹呢？去2楼看看。有禁制，难道圣药在里面？好强的阵法！若冰、余敖，助我一臂之力。给我破！怎么会如此？会不会是我们修为不够，才无法破开禁制？很有可能。距离圣境空间关闭剩下几个月的时间，我们还有机会。是我太心急了，这里的天地灵气比外面浓郁，咱们各自恢复一下。夫君突破圣胎境了，可是，一般成为武圣必会经受雷罚，为何到现在都毫无动静？也许丹神殿有遮蔽天机的能力。经过这段时间的修炼，你们俩已经突破真灵境巅峰，而我也成为了武圣。再试试看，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好。雨渊有救了！怎么回事？不好！海玉，咱们从圣境空间里出来了。这里莫不是暴乱风海？如果是，那我们即将抵达的地方，很可能是真武大陆。语言还等着我们救命呢，这可如何是好？100里之外有城池，
先去那里打探一下消息。第9枚真武神令，终于现世了吗？连守卫都是1重武圣，姑娘看看吧，随意挑选。1壶茶1两金，3位请慢用啊。这么贵？3位应该是外地人吧？咱们修罗城的茶都是这个价。我们初来乍到，对此地不甚了解。来修罗城的人，大部分是为了避仇，因此城主有令，白天禁止私盗，如有违令者，一经发现，重则当场格杀，轻则废宫驱逐。我看3位面善，提醒一句，赶紧找个地方住下，晚上千万别出门。为什么？据说修罗城下镇压着幽灵，一入夜就会出来作祟。邪物没什么好怕，倒是人需要多留意。说实话，真武大陆武帝武圣势力众多，就凭3位目前的修为，谁都招惹不起。果然是真武大陆，先安顿好他们，再设法回去救雨燕。具体有哪些势力？人族的超然势力共6个：大夏神朝、大雍神朝、天道观、金佛寺、天魔教和黄泉教。妖族的超然势力也有6个，分别是金龙岛、火凤山、天妖宫、万幽岭、麒麟殿和万峰巢。跟他们任何一方结仇，只有死路一条。哎，对了，还有6个仅次于他们的势力，那就是玄天剑域、狂刀山庄、血狼族、朱魔岭、百兽山和吞天窟。他们这么强，会遵守修罗城的规矩吗？我们城主是1等1的至强者，城中又有多位天命武帝守护，哪个势力敢不给面子呀？如此看来，这里也算安全。怎样才能加入修罗城？闯修罗塔，通过第1层便是普通弟子，全数通过还能拜天命武帝为师。不过闯塔的前提条件就是得先成为武圣。小哥若有空，可否带我等去买高级药草，另有酬谢？当然可以啊！我这就向掌柜告假。诸位稍等啊。你要炼丹？我打算炼制筑胎丹，帮你们快速突破武圣。不好意思，客官，本店只有水马和赤莲，各来1株。成，水马3000，赤莲5000，共8000斤。这也太贵了吧！它值多少斤？公子当真要拿圣兵抵账？
算你108000斤，8000斤魔杖，再给你10万斤，如何？啊？圣兵如此贵重，肯定不止这个价。我这就带公子去神兵阁，等换了等价的金，再来买药也不迟。20万斤如何？哎呀，20万斤就想买圣兵，他想得美！你倒是个实诚人。哦，对了，还不知阁下如何称呼？在下方满，公子直呼本名即可。厉害！好，好。不是说白天禁止私斗吗？那是决斗广场，有矛盾可以去一较高下，不算私斗。低阶武圣组的决斗大赛将在下个月举行，届时城主将给予胜者丰厚奖励。你们若有兴趣，可以去那儿了解一下。足足比神兵阁少报了8万级，保药阁果然黑心。现在大部分药材都齐了，唯独太原国需要参加决斗大赛，夺得魁首才能拿到。虽说只是低阶组武圣比试，但仍有很多未知风险。要不，那也总比置你们于险地强。接下来我要闭关，好好备战下个月的决斗大赛。公子和2位姑娘也来看大赛啊？我打算参赛。哦，公子莫要说笑，你准备的参加第1阶决斗之人至少是3重武圣，这公子才1重武圣又如何？我相信他一定能赢。本圣灵爵乃城主府精英弟子，也不知道究竟谁负责主持这次决斗大赛。什么时候轮到我啊？规则如旧，所有第1阶武圣皆可参加，最终胜利者可获得2颗胎元果。决斗大赛现在开始。3重武圣焦元涛，3重武圣顾明海，请赐教。嘿，我认输。本圣消耗过多，无法再战。我弃权。下一场谁来？夫君打算何时上场？再等等。好，太棒了，上来啊！3重武圣寇元，3重武圣同浩，请。你敢下去了？雕虫小技，好狠！不见点血，怎能算赢？
不怕死的，尽管上来。狂妄！我武铁手来会会你。来吧！不堪一击。还有哪个想挑战本圣？这么厉害！你们都有自知之明。那么，本次决斗大赛的第1名就是本圣。一宠武圣聂风，请赐教。一宠也敢上啊？找死啊！说的对，这都敢上啊？就是，没看见前几个被打得多惨吗？怎么敢上的呀？你当真要与寇元一战？不错，有胆量，但你最好想清楚，刀剑无眼。他若真能伤我，也算有几分本事。我倒要看看你有没有狂的资本。不过如此。是时候动真格了。原来是位剑圣，难怪如此嚣张。给我死！残阳落日。降药天，金刚伏魔拳，大威金刚，佛门圣阶拳法，有绝学加持，寇元赢定了。今天，你注定要败。伏虎金刚，真阳焚噬。哼！怎么可能？一闪金刚，三阳灼伤，哈，哈，
该死！本圣绝不会输！大卫金刚！神火炎龙！还不认输？打得好，让他目中无人。我输了。那么，本次决斗大赛的第1名为剑圣聂风。好，打得好！这是奖品，太原广。多谢。不知阁下可有兴趣加入修罗城？荣幸之至，只是在下还有要事要办，加入之事。行，等你什么时候想清楚了，再来找我。这个聂风剑圣是哪个势力的呀？8成是出自玄天剑域，或者是某位剑帝的天才弟子。哦，夫君，这下你要在真武大陆扬名了。我在修罗城住了200年，还是第一次见到1宠武圣在决斗大会夺魁的。200年，你也不是本地人？我本是大庸神朝之人，为了躲避仇家才进的修罗城。仇家？一个5宠武圣，名叫傅红江，他儿子为了一个女人，灭我方家满门。我当时外出了，才躲过杀身之祸。后来，我想尽办法将参与者一一诛杀，遭到傅红江追杀，这才躲到这里。若修罗城庇护的都是你这样的人，倒是大功德一现。3宠武圣武铁手，见过聂风剑圣。阁下恢复的好快，多亏朋友炼制的生机活血丹。你朋友是丹师？正是。聂剑圣，在下有个不情之请，不知太原谷能否割爱？我愿以5万金一枚购买。抱歉，我这2位朋友也需要太原果。直接服用的效果欠佳，我可以托那位朋友炼制完太原丹后返你2颗。不必了，我也是丹师，可自行炼制。阁下竟然丹武双修，非凡之人果然与众不同。在下告辞。我们去神兵阁买丹炉吧。不行，再来。又失败了，我就不信练不成。成了！总共3颗，
你们一人一颗，最后一颗留给雨嫣。夫君果然厉害，3天就炼制出此等神药。无论武道还是丹道，公子总是那么惊世骇俗。还好所做的努力没有白费。接下来我为你们护法。怎么回事啊？又有新武圣出现，还不止一个呢。圣胎境果然强大，从没想过我会这么快成为武圣。你们刚突破，需要好好巩固修为，等下个月闯过修罗塔，我就能安歇回九域了。修罗塔共3层，闯过首关者，便是城主府普通弟子，次关即为精英弟子。至于第3关，通过便可成为5帝强者的亲传弟子。另外，所有参与者必须以真面目示人。哎呀！塔内设有空间阵法，还有塔碑记录成绩，望诸位量力而行。切勿分心。这点实力也敢来闯塔？连第1关的门都进不去，丢人现眼。希望他们一切顺利。是幽灵，他的实力堪比1重武圣。我去试试，小心！天兵刺天！这是成功了！
你叫什么名字？萧赤。待所有人闯塔结束，随我入城主府。你看，这么短的时间就通过了第2层关卡，聂风剑圣，你身边这2位家人不简单呢。以若冰和雨瑶的实力，应该能走更远。堪比3重武圣的幽灵，你我全力出击！太阴玄冰剑。抓住你了！九转冰凤诀。聂风剑圣，你似乎一点都不着急啊。他们一定能通过。真的出来了，厉害，厉害呀！自城主大人后，还从未有人成功闯过第3层。2位真乃绝世天骄，请随我等入城主府。我先跟我夫君说几句话。你放心去吧，我们会照顾好自己。就与燕药姐。等我回来，我保证不会太久。为免引人注目，还是找个僻静的地方。就这里吧。技不如人搞偷袭，当真输不起。我费那么多功夫，想进城主府，然后杀方满，结果被你搅黄了。这口恶气必须出。傅红江是你什么人？本圣是他师兄。你很快就会知道，离开修罗城是多么错误的决定。人呢？怎会如此虚弱？你从哪里传送过来的？
一言难尽。你居然遇到了那条死龙！不错，但他似乎把我当成了另一个人。你若真是真武神王转世，就能还他自由。可有方法确定身份？如果你是，身上必有轮回印。轮回印蕴含时空之力，里面封存着神王记忆。轮回印能逆转时空吗？能，但有时间限制。难道这就是我重活一次的原因？你修为尚浅，记忆还不到觉醒的时候。走吧。回来之前，我炼制了不少丹药，先给父亲他们送去，再赶往蓝月岛。他的情况正在恶化，恐怕……都怪我，早知道和他们一起进去，或许能多几分胜算。师尊，我回来了。你还活着，太好了！臭小子，这么久没有音讯，为何只有你一人？若冰呢？若冰和雨瑶都很安全，我带回了圣药，救雨嫣要紧。聂风，谢谢你。你我之间无需客气。真阳见主大恩，在下没齿难忘。感觉怎么样？我很好，而且似有突破之象。今天可谓是双喜临门，景川兄，咱们去外面喝酒庆祝庆祝。啊！你小子，能跟我说说你们入禁地以后的事吗？来到无边海域了。不错，那边的天地规则很强，修为会被压到真灵境。阿萨之地，多待一刻都晦气。九域大陆这种地方，竟出了2个真阳之体，偏偏都和我们过不去。2个真阳之体，异族宗斩那小子，在圣境空间见过聂风，可知晓具体位置？听说他与蓝月岛岛主交好，去那里定能确定行踪。好，先去蓝月岛。
蓝月岛主何在？蓝月岛主蓝阳拜见宗族长。你可知聂风下落？寻我何事？你已成武圣？阁下莫不是为宗长而来？找你的人是我。你是谁？本圣申屠茂，乃昊天宫七公主，今日特来，许你狗命！圣意极光，不自量力！本圣改变主意了。等你死后，本圣定会送你全族一起上路。你没这机会。开护罩！啊！你也想杀我？我就是个向导，跟他不是一伙的。我们和宗家有贸易往来，宗族长并非奸恶之徒。赶紧离开！我们马上走，马上走。申屠茂任务失败，恐怕还会派别人来。你有什么打算？等雨嫣突破武圣，我便带他去真武大陆。届时，我会故意暴露行踪，吸引火力。只有这样，才能保家人平安。李锦，有人即将突破武圣。是雨嫣。成功了！雨嫣，除祖师以外，你是紫阳宗第一位武圣，前途不可限量啊！都是师尊教导的好，还有多亏了聂风的起死回生丹。丹药再好，终究只是辅助，是你自己努力的结果。都别客气了，我已备好酒菜，就等诸位赏脸了。明早就要出发了，怎么还不休息？师尊，有心事，不妨说说。虽然之前便约好同往真武大陆，但真要走了，又觉得十分忐忑。看来华阳的死，对你始终是个心结。他痴迷武道，总想超越祖师蓝道真，这无可厚非。可是他走错了路，非要夺舍他人。如果我是聂风，
也会自爆反击。道理我都懂，只是越靠近聂风，我就越迷茫。聂风是个好人，但若冰又何尝不是？而且，我该如何面对死去的父亲？一味沉溺过往会影响道心，人总要向前看。聂风品性好，实力强，与他为伴能安心许多。当然，你有你的做事原则，遵从本心，无愧天地就好。无愧天地，我会与他保持距离，绝不越雷池半步。往后的路，为师不能陪你了，一切珍重。放心去吧，聂岩两家有我和剑灵峰照应。到了元武岛，直接去东边的港口，那里是福家的地盘。福家与我交好，应该不会为难你们。多谢，诸位，保重。你们来的真巧，再晚点儿就赶不上最后一趟了。我们人生地不熟，所以耽搁了些时间。不打紧，妾身这就替二位道侣安排最好的上房。我们不是道侣，只是朋友。距离前往天武岛的船起航还有3个月，在此期间，你们可以在灵武岛多玩几天。时间一到，持此令牌，即可上船出发。1000金的定金，在九域大陆可不是一笔小数目。雨言，自从离开蓝月岛，你就怪怪的，有心事吗？聂风，真是冤家路窄。怎么，上次教训的不够，皮又痒了？哼，灵水城是宗室的地盘，你惹了我，只有死路一条。张哥，他们都是武圣，咱惹不起。武圣又如何？有我叔祖在，会怕他？我得想个办法对付他。长儿，发生何事？叔祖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这家伙上次在圣境空间欺负我，如今到了灵水城又出手伤人。他怎么伤你了？那他打的。真是他打的？混账东西！聂风武圣若要伤你，你早就没命了，哪儿还有功夫跟我鬼扯？他叫宗立，曾是申屠茂的向导。愣着干嘛？还不赶紧带他回去！叔祖，再多说一句，我就废了你！宗战平时骄纵惯了，多有得罪，望两位担待。明知我等都是武圣，还敢如此造次，可见往日里没少欺压弱小。姑娘放心，有我在，断不能任他胡来。我明天就差人把他送回天武岛老家，保证今后不会打扰二位。为了补偿你们1个月以来的吃穿用度，宗某全包。不必了，我们不缺这点钱。
100里外的灵南山有地权灵眼现世的迹象，这件事儿只有3大家族知道。宗某愿将所知信息相告，只求聂凤武圣莫要因逆孙记恨宗家。愿闻其详。如此忌惮一个1宠武圣，定有猫腻。难不成这人与申屠茂之死有关？哼，如果真是，反而有趣。他和昊天宫有什么恩怨，我不在乎。但若敢染指灵眼，那就……别紧张，你我何许人也？难道连2个1宠武圣都搞不定？哼，我可没说要跟你合作。3日后灵南山见，到时候各凭本事。唉，脾气还是一如既往的臭，不过本圣喜欢。最后一株龙渊草，必是本圣的囊中物。休想！2对1，但你们照样赢不了。本圣扒了你的皮，回去煲汤。找死！这点能耐，实力不行，人再多也没用。同境界相斗，你们注定要败。你们怎知我们没后手？你们得意不了多久了。昊天呀，昊天，300年了，你始终略是一筹。是吗？王子元，起杀！洪拳教的功法，你居然入了魔道势力！正道、魔道，能助本座登顶，就是该行之道。撤！恭喜父亲大人获得龙渊草，相信用不了多久就能突破天命5帝。爬虫而已。师尊，宗室传来消息，说，申屠茂殒命。什么？
老七是2重武圣，怎会？聂风已是1重武圣，人在灵武岛。师尊，龙渊草已得，不如让弟子出马斩了那厮。为师即将闭关，你要留下来护法，让其他人去吧。叶儿、老五、老六，你们立刻出发，务必将此子人头带回。是。大哥，你中毒了。大哥，不打紧，快通知其他人退往西海域。该死的昊天，我去找他要解药。昊天怎会轻易拿出解药？除非他杀了贾儿，要我对他低头，做梦。黄泉教的毒虽然不好解，但并非无药可救，咱另想他法吧。大哥，我背你。看样子，没人发现这里。此阵有我3人联手布下，就算有人察觉，也解不开。切莫大意，觊觎灵眼之人比比皆是。啊？你在关心我吗？嗯，2位来的可真早。宗立，你什么意思？这2位是聂风武圣和蓝雨烟武圣，将代表宗室参与灵眼争夺。你发现灵眼的是符、风、宗3家，外人若想横插一脚，理应获得3家准许。你该不会自己没把握，所以拉2个帮手撑场子吧？2位多虑了，我们只出1人参与争夺，不破坏先前规则。与其浪费口舌，不如手底下见真章。阁下何意？在场所有人，2位修为最高，你们可以联手对付我1个。10招之内，我若不倒，便可留下；反之，我和雨烟立刻就走。可以，但必须加个条件：你若败了，他们也得离开。一言为定。同时面对2个3重武圣，会不会太冒险啊？路是你自己选的，怪不得别人。乖乖认输！子阳化其手。有2下子，但靠这点能耐，可挺不住10招。金雷发拳，真阳焚世。退下！
有些人呢，再怎么保持距离，也斩不断心中羁绊。羁绊？聂风无胜恐怕凶多吉少了。三阳灼胜。 时招已过，高下立判。撤阵。规则很简单，3人混战，1炷香时间，出圈即淘汰，战至最后者得灵眼。 等等，怎么，害怕了？现在退出还来得及。你们之前竟无一人察觉异样吗？此乃千年玄冰，有他在，一切争斗都将毫无意义。 没发现特别之处。我对千年玄冰略有耳闻，可怎么看都和这块相差甚远。啊，会不会搞错了？现在还觉得我在危言耸听吗？幸亏灵眼并未真正喷发，否则所有灵气将被玄冰吸收殆尽。你为何知道这么多？我在丹神医书中看到，用玄冰精华炼制天玄丹，能助弱冰增强体质，便记下了。玄冰不除，实力再强也没用。你想改规则？改也可以，但必须由风府2家先尝试。好，聂风无胜，你有把握吗？有，也没有啊。 我俩联手，若成功，便共享灵眼。居然失败了！无需气馁，玄冰如此坚硬，他们未必能降。要不咱们也试试？本生有自知之明，没必要多此一举。雨嫣，我需要你。气息如此浓厚，莫非是人阶功法？
以柔克刚，用神火慢制，的确有些手段。他们的资质和当年的紫殿神女不相上下。差点忘了，他和风磊磊是死对的。灵眼归你们了。通常，灵眼会喷发2个月之久，我们只用1个半月，剩下的时间你们自行安排。多谢聂风武圣，我们1个半月后再来，告辞。有灵眼相助，我们便能快速提升实力，对抗昊天才有胜算。有妖圣靠近，拿阵盘。想不到追讨逆贼至此，竟有意外收获。如此俊俏，杀了可惜，不如留给奴家好好疼惜一番。随便，我只对灵眼感兴趣。那女人归我。4大妖圣，此处乃人族地盘，速速离开！哼，区区1宠武圣，也配对我等指手画脚？小帅哥，乖乖从了奴家，免受皮肉之苦。恶心！再进一步，受死！我来。废话真多。神火，瞬天一色。你的对手是我。真阳焚噬。你只会挠痒痒吗？剑术精妙不在力，而在巧。复火燎原。你的神火再强，也注定要被我的水源吞噬。大言不惭，找死！小小玄阶阵法，能奈我何？三阳灼伤。明明才1宠，实力却堪比3宠武圣，抓到你了！久战不利，必须速战速决。你该
敢伤我？神武咒！若任由他们成长，后患无穷。都别玩了，全力出手，杀了他们！哼，早该如此。千机面，水天一色。紫火燃灯，预言。焚天，绝地，蹲。大哥动真格了，你们若是妖族，定能前途无量。可惜守错了地方。开！刚才是真武神令，居然挣脱了大哥的精神束缚，怎么可能？难道我要定？至于女的，必须死！好机会。神火炎龙，烽火燎原。废物！卑微的人族，让你们见识什么是真正的恐怖！接下来交给我。靠这些就想杀我，太自信了！哼！什么？没事吧？大哥，撤！快撤！小心！聂风，一点小伤，不碍事。都怪我太弱，拖累了你。别这么说，如果不是你，我就成了那女妖的阶下囚了。说起来，连女妖都对你垂涎三尺。啊，有吗？难不成你对我也有那种意思？开个玩笑，他们伤得不轻，8成不会再来。抓紧时间修炼吧。嗯，你又救了我一次，又一次。
地泉灵眼果然与众不同，才短短半个月，我们就突破了2重5胜。幸亏在修罗城，我便备好足够的异灵丹，相信用完这些，突破3重不在话下。你的伤怎么样？痊愈了。那就好。等修炼结束，你有什么打算？回修罗城前，最好解决昊天这个大麻烦，之后和若冰留在修罗城修炼。雨瑶也在那里，等你加入以后，可以相互照应。我再考虑考虑。我又何尝不知你的心意？只是我们之间注定错过。奇怪，明明毒素已清，为何还会隐隐作痛？突破3重了。他比我先突破，怎么到现在都不行？聂风，聂风，这是我的识海。是，也不是。谁在那里？我就是你，你却不是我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真武神令，莫非他是？虎儿乖，哥，拜见真武神王。我的名字叫萧真武。原本，以你现在的修为，无法激活神令。和昊天一样的精神意志，奈何天有不测风云，你身上的暗伤，是祸，也是福。我真是你的转世？嗯。你当年为何陨落？记不清了。每次尝试想起，都先感到痛苦。但我知道，凑齐9枚神令，便能揭晓答案。那是属于你的过往，我不需要。拥有那些记忆，可以称霸整个人域，你不心动吗？我对称霸人域没兴趣，对别人的记忆更没兴趣。不愧是我，连转世都一个德行。可惜，已经由不得你了。此伤若放任不管，轻则武道尽废，重则性命堪忧。一个3重妖圣的攻击，怎会有如此威力？单论攻击力自然没有，只是他恰恰打在轮回印上，牵动了心脉。
这是九龙剑匣，能指引方向，助你化解危机。好纯粹的先天剑意，此乃神域之宝，不可轻易示人。另外，我传你一门秘法，隐藏神令气息。下次再见，但愿能听到不一样的答案。你终于醒了，我还以为……我没事，不用担心。宗立他们在外等候多时。恭喜二位突破3重武圣，多谢。昊天宫那边可有消息？昊天之子昊羿、5公主宗岳以及6公主彩英不日抵达灵武岛。他们是来杀我的。那个宗岳跟你们有何渊源？他是100年前天武岛的宗室天骄，不过与我们这脉并不熟。放心。我不行珠帘那一套，也明白你并非跋扈之人。说说他们的实力。昊羿和宗岳都是5重武圣，彩英则是4重武圣。如果所料不差，昊羿的实力应该在宗岳之上。对，他是昊天唯一成就武圣的儿子，所得资源是别人的好几倍，可战6重。这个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任人唯亲。他想杀我，怎么不自己来？听说，昊天重创了飞龙山大山主，正在闭关冲击天命5帝。天命5帝，倘若他成功了，岂不是更难对付？虽然昊天宫在真武大陆算不上顶尖势力，但杀2个散修易如反掌。要不然，二位还是逃吧，能逃多远是多远。昊天铁了心置我于死地，定会无所不用其极。逃，只会牵连无辜。他们尽管来，我陪你一战到底。我们正要去灵南山寻你，却不想你居然自投罗网了。你是昊羿，正是本圣。哼，还以为是什么厉害货色，现在看来，不过如此。哼哼哼，短短几个月，连月2级突破3重，确实有狂的资本。可惜，在我等面前，依旧不够看。如此粗鄙之人，犯不着公子动手，交给我俩即可。这厮屡次藐视父亲大人天威，我必诛之。至于那个女人，抓活的。明白。连一只蝼蚁都搞不定，属下刚刚有所顾忌，所以。这里是灵武岛，不是你们昊天宫。有什么恩怨，请离岛了结。来者即是客，不如卖个面子，坐下小酌2杯，何必动武呢？你们算什么东西？配跟本圣谈面子？我们可不会仗着境界高打压弱小，更不会以多欺少。找死！二位的心意我领了，只是今日之事，注定无法善了。区区几个臭虫，
虽然难缠了点儿，但我自己能解决。杀了他们！美人，马上认输，从了我家公子吧！休想！时日复。看你往哪儿逃！圣雷诀，死火燃灯！有两下，雷瀑，妙！三阳灼伤。烽火燎原！你竟然掌握了神火，那是什么宝物？本身要将你大卸八块！竞技悬殊，不能保留太多。如此之把，在你手上暴殄天物，圣剑三元。聂风武圣的神火威力比先前更强了。语言也是，他的神火很特别。才见了几面，便叫得这般亲昵。雷瀑，日落，约，昊天九变，没时间跟你耗，哈！火玉九霄。退！我还能再战。我不允许你有事。我们会照顾好他。多谢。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强行上阵，只会让他分神。此刻起，是我的主场。能伤本圣的人，
第一个，也是最后一个。